宣读台湾民政府主张其立场。一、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依据国际法理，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美国总统有责任循万国公法实现台湾地位正常化。二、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遵守国际法，包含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三、台湾民政府的立场是不使用暴力或武力，促使各种方法使流亡中华民国结束在台湾的占领。四、台湾民政府的立场是对中国殖民政权、流亡中华民国政府推动的事务不合作也不配合。全体请坐下。第一堂课是我们的大山格林讲师，请大家热烈掌声欢迎。来，我们那个一开始哈，先放一段我们那个官网的影片一下。来看一下这一段。For many of us, when we hear the word Taiwan, we may simply think of a small country somewhere far away that produces many of the products we use in our daily lives. And we'd be right. But Taiwan, whose size is only slightly larger than Massachusetts and Connecticut combined, is also a land that has been fought over throughout the centuries.And is now suffering as a result of those wars. Taiwan was originally called Formosa, which means beautiful. Several nations have had control over Taiwan throughout its history, including the Dutch and the Chinese. From 1895 until the end of World War II, Taiwan was controlled by the Japanese. Then in 1946, the United States took control over Taiwan, after the US and its allies won World War II.The Allied powers put Chinese leader Chiang Kai-shek in charge of Taiwan, where he proceeded to strip the Taiwanese people of their Japanese nationality without U.S. consent. In 1951, world leaders gathered in California to sign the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which permanently took Taiwanese control away from Japan, but never declared any other country to take Japan's place. Now, the people of Taiwan,who have always enjoyed its own rich national and cultural history, have no internationally recognized nationality to this day, which violates their human rights and international law. Taiwan has tried 6 times to get its own seat in the UN, and each time they've been denied. It's been 65 long years, and much around the world has changed, yet Taiwanese sovereignty remains ambiguous. That is unfair.And it's time to take action. So, what do the Taiwanese want? Inclusion, self-determination, fairness. How can we help? By supporting the Taiwan civil government, which is dedicated towards giving the Taiwanese people back a nationality recognized by the world. Let the Taiwanese people hold their own referendum to determine their future and normalize Taiwan's status in the world.Join the movement, support the TCG, and let the people of Taiwan decide for themselves. Paid for by the Taiwan civil government. 来，回到我的 PowerPoint。你们有发觉一件事情啊？讲得很清楚哦，很奇怪。台湾人会台语，对外国人来讲这么简单，这么明白，2分钟、3分钟不到，把台湾的问题讲得清清楚楚。啊，台湾人过去在干嘛？台湾人脑袋是不是有问题？是有问题啊！我们这个是外国人帮我们做的影片，
在听过我们解说这么多东西的时候，他有一个很清楚的轴线拿出来，什么东西？跟台湾的过去历史有关，台湾地位到底是什么？跟旧金山合约有关，最后台湾人需要的是什么？三个字吗 ？Incubation, included to be included 就是被包含在国际社会里面，表示现在没有嘛？现在被一个很奇怪的地位放在那边嘛？第二个 self determination 你要决定嘛？过去咱台湾人没得决定，联合国冲几次都没有用，表示那个方法是不对的。第三个是什么？Fairness， 这不公平啊，这违反战争法、啊、这就是台湾人诉求。那怎么帮助台湾人得到这个答案？就是来支持台湾民政府，我们走的这一条法理的地位，就是让台湾的国际地位正常化 normalization。 那正常化的意思表示什么？现在不正常嘛，台湾人现在不正常、欸、台湾现在不正常、欸、总统也不选，总统也不正常、欸、来阿金听我导导讲，来，我们回到下一页。那在这之前，我会花几分钟大概解释一下哈。我们刚才看的影片，还有包括我们在官网第一页摆出这个东西哈，这边有这个图片，里面都有看到哈，有几个解释。台湾美国法务部，比如说我们这次刚才那段影片，对，我下课再回答你问题好不好？我下课再回答你的问题。对，我知道。一个叫 Taiwanese Civil Government， 对我说，哎，没有关系，我们下课再回答。我现在是对着网络上在讲，不能被打岔，好不好？让我把它讲完，那你把它写下来，你有什么问题写下来，到时候再啊、哦。OK， 那我们拍这影片是透过国际的一家公司，是他们专门帮外国的政府组织单位做的宣传片。可是美国他们通过一个法案，很严格的规定，他们的公司如果要帮国外的游说团体或者一些团体来做宣传的话，他通过他们自己内部的考核。比如说，没有错，很多 lobbyists 在美国的政府或者媒体单位是有这些 lobby 就是负责帮你宣传嘛。那因为这外国人可能某些团体因为他的声音没有被听见，所以透过 lobby 在做宣传工作。可是即便如此，即便很多团体他声音需要被听到，可是那声音如果有问题的话，他们是不可以透过游说客在美国游说的、哦、比如说你如果说 IS 怎么办，他可不可以透过美国的游说团体在美国境内宣传他的活动？不可以嘛。所以美国这是等于是在把关，美国的法务部的国家安全署他会control 这件事情，叫 national security 哈。来，我们再看，那为什么这个这么重要？也就是说，如果美国这已经给我们 approve， 表示说我们的这个立场跟这个团体是被美国的安全单位认证的 ，OK， 至少不会像台湾人说阿林骗人哎，怎么骗法？诈骗集团不可能在美国的这边申请到这个。由美国法务部发出来的 permission 呢，是不可能有发生的哈。这、哦、表示林鸿馨台湾民政府是一个正式的团体，而且已经获得认证的哈、哦。然后讲这个，我就必须解释。当然，我们探得机会给大家能解释，美国有三个部门嘛哈、哦、：legislative、executive、judicial。OK， 就是行政、立法、司法。那我们刚才讲的是 executive 里面，刚才讲的司法部，可能台湾人不太清楚，司法部是在美国行政单位底下的一个部门啊、哦。然后比如说，美国联邦政府中有总统指挥机构有这么多 ，OK， 你看它有不同 Department of Agriculture、Department of Commerce、Department of Defense 不同的单位啊、哦，就是不同部的意思。那我们刚才讲这个美国司法部是 Department of Justice， 是美国政府的一个部门。OK， 这是针对那个哈、哦，那维护美国政府的法律利益跟保障法律对美国所有公民啊、哦，这是司法部是美国联邦政府的行政机关所组成，而非司法机关组成。那它的 logo 是这个哈、哦。那这边我特别指出另外一个叫 Department of Homeland Security， 现在美国所有的跟美国国家安全相关的就是在它来控制啊、哦，所以你不可能各司其事，它有一个部门专门负责这个。然后你们这都可以上网去查了哈、哦。那我今天不解释太多，我们回到下一个重点。问你们一个简单的事情：台湾这块土地上
有几种人？台湾这块土地上有几种人？原住民还是什么？哎，都不是人吗？中国来的啊，没有一个地方叫大陆，你知道吗？世界上没有一个地方叫大陆，有非洲大陆、美洲大陆。你讲的大陆人是指哪里？中国，哎，啊，中国那块土地那块大陆叫做欧亚大陆，不叫中国大陆，就是中国。中国这种名字叫中华人民共和国嘛，全世界只有一个中国嘛。啊，你讲大陆你就被人家统战嘛，你思想就乱掉了，所以我们就搞不清楚大陆是什么东西，对不对？以后就叫中国，没有叫大陆这种地方哦。然后还有一个，台湾这块土地上除了中国来的，还有我们的高沙族原住民啊，还有什么？还有什么人？还在讲大陆？我不跟你讲，只有中国人吗？所以，台湾人在教育真的被洗脑洗成这中国，只有一个中国来的啊，中国人嘛，对不对？啊，中国人不属于台湾这块岛上的人，叫中国人，他是中国那块地方的人啊，这边是属于就是只有一种人嘛。好，那我跟你讲，你刚才讲说原住民，那也是国民党给你洗脑用的名词。台湾这块土地上基本上只有两种人。哦，你刚才讲的其实你到分类还蛮准的，到最后就是说只有住在这张岛上的人跟外面来的人，就是中国来的。其实不光是中国来，荷兰人也有来，日本人也有来，不同国家那时候英国人也有人来，只是那个数量都不成比例，还是以这个我们这个岛上面福尔摩沙这个岛上的人为主嘛，对不对？啊，其他人都是少数嘛。好，那我跟你讲，另外一个定义，针对现在的台湾上面有什么人？只有两种人：占领者跟被占领者。有些人台湾人很喜欢说啊，有什么福建人啊，有客家人啊，什么人讲一大堆，错了，那是国民党为了要统治你比较方便，把台湾这块土地上的台湾人把它分类切好几块，但是台湾人只是一个地名而已，是地住在这块地方的人。可是下一个问题是，他有没有国籍？台湾这块土地有没有国籍？他是哪一国的人？这才是我们要问的，对不对？那你牵扯到国家的时候，我们就不得不把台湾真正的现在的地位就跑出来。我为什么会讲占领者跟被占领者？什么情况之下会产生占领者跟被占领者？当我讲说台湾这块土地上只有占领者跟被占领者的时候，请问发生什么事？发生什么事才会有这种事情？才会有占领者跟被占领两种人跑出来？战争嘛，对不对？要有战争才会产生这个，没有战争不会这个啦。你本来就住这个地方，喝谁喝谁有什么问题？就是因为有发生战争，别人外面来的人强迫来到你家，占领你的土地，叫占领者嘛。啊，你本来是住这里的人，就是你刚才讲的，原来住在这块土地上的台湾人被占了嘛。啊，只有两种人嘛，要么那现在是中国人跑来嘛，对不对？中国人是占领者嘛，啊，我们是被占领者嘛。那至于什么福建客家，那是占领者为了要统治你比较方便，把你分很多块嘛，因为占领者人数不多。你人数有600万人，他只有100多万人难民加流亡人加那个部队，对不对？他很难统治你，就把你分一颗一颗比较小块比较好吃嘛。 OK， 现在有问题了，有战争的事情发生才会产生战争，占领者跟被占领者。这就是我其实一讲到这个，已经把台湾的地位讲得清清楚楚了。台湾现在还是在被占领底下，它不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哦，不是哦，它是一个被占领状态的一个地方啊。然后接下去我来讲，这个占领者啦，啊，很凶哈，嘴巴那个脚开开的，占了一个这个，这里是非洲的这个。这个图片只是告诉你占领者在做什么。那在座各位，我们是占领者吗？啊，我们今天来听课，你认为自己是占领者举手。啊，是被占领者吗？如果这两个的话，你们是被占领者还是占领者？你认为被占领者？那你认为被占嘛？哈，啊，被占领者，你们为什么认为自己是被占领者，而不认为自己是占领者？嗯，你为什么认为自己是被占领者？你怎么这么快就选了这个身份？你很清楚吗？那你怎么证明你是被占领者？你怎么证明你是被占领？你也承认你是被占领者吗？还是你认为你是占领者？你认为
被占领者，对，那怎么证明你是被占领者？怎么证明？你现在有没有证明？当人家说你选的被占领者，你是意识上觉得还是实际上有？我跟你讲，你没办法证明，因为你现在你只能证明你是占领者，你不是被占领者。虽然你知道，你明明知道自己是被占领者，可是我要你把身份证拿出来的时候，你拿了什么？占领者的身份证哎，是不是？你拿中华民国的身份证，不就是国民身份证？是不是占领者的身份证？是啊，因为你不是那一国的人啊。你拿的护照是不是中华民国发给你的？上面写中华民国，还用护照？所以你现在身上所有的证明文件，只能证明你是占领者，不是被占领者哎，很奇怪哦。那台湾这块岛上现在只有占领者，没有被占领者，你不觉得很奇怪吗？啊，被占领者都跑到哪里去了 ？OK， 共哈，很奇怪的事情就发生了。来，请坐下来，没关系，我刚刚讲到精彩，讲到一半，来，赶快坐下来，我要继续讲。我现在解释哈，占领者跟被占领者。叫你阿叫，哦，这是占领者，啊，这是被占领者。哎，新来的同学，请问你们认为你们是占领者还是被占领者？我刚才前面讲哈，台湾这块土地只有两种人，占领者跟被占领者。那你认为你自己是哪一个？是占领者还是被占领者？认为自己是占领者，请举手。认为自己是被占领者的 ，OK， 那你们两位是不了解哈，哦，那好，我不就重述哈，我不就重复，基本上你知道占领者跟被占领者的意思吗？占领者比占领者，就是战争发生之后，战败的人、战胜的人跑到战败的人他家去，是不是占领者？领导哪节外面的人给挤来来的？甲你抢啊，迄条是占领者，对不？甲你占了，占你的厝，但是物件是你的，所在嘛是你的，你就是被占领者，对不对？他比较凶，你打不过他，你只好被他占嘛。你打败了，你输给的先嘞，这样知道吗？占领，所以占领者、被占领者，只有在战争发生之后才会发生的事情嘛。而且已经战争打完喽，对不对？你如果还在打，你还会打回去嘛？可是占领者跟被占领者是，我已经打赢了，这块土地现在是我的。啊，你就有上面就有所谓的不被占领者嘛，你原来住在那块土地嘛，啊，占领者一定是外面来的嘛，本地不是那块土地上的人嘛，是不是？现在清楚了吗？我跟你讲哦，为什么花这么多时间在讲这些基本的观念？当然灰气的是搞不清楚自己到底是谁，接下去你做每件事情都不对啦。先搞清楚自己的身份是什么啊，哦，来，现在好了，我们都是台湾人。是比占领者，可是你现在拿的所有身份没办法证明你是比占领者，你只证明你是占领者啊，因为你是拿中华民国护照啊，拿中华民国身份证啊，那就很奇怪啊。我就问一件事情，当战争结束，占领者是不是有一天被占领者撤起来醒过来变成占领者？有没有可能？有没有可能？不可能啊，怎么可能？这土地是你的，你还占谁的？怎么可能啊？占领者可不可以有一天醒过来变成被占领者？不会嘛，你是在人家家里，当然你永远是占领者嘛。啊，你生出来的小孩子会不会从被占领者变成占领者？不可能嘛，你的世世代代都是在这块土地上被占领的土地上的狼嘛。啊，占领者来，中国人来了，跟你讲，他永远他的后代还是占领者嘛。他会不会有他生出来的儿子变成被占领者？不会嘛，因为占领者跟被占领关系因为战争产生嘛。上一代打了，下一代接续延续下去，这种关系嘛，你知道吗？这样比较清楚了哈。你们来台湾民政府初级班哦，一定要两个观念：第一个，占领不可移转主权，占领主权不会改变别人领导诶，一起占诶。第二个，流亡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这个先放在心上，以后我们再慢慢讲。我先从这边讲哈。那你被占领者，你要想清楚一件事情，现在给我们控制掉。你怎么跟他斗争呢？怎么保护自己？一定要有方法，对不对？你首先要知道占领者跑到我家来干嘛，他要什么，你先搞清楚嘛。占领者，我问你一个简单的事情，当占领者占领到一个地方的时候，他会想说马上就走吗？不会嘛，哦，
他才得到他没有他要的东西。我好不容易打一场仗，我也死了不少人，我花不少钱，花不少力气把你打赢。我看一下干单的照，不会嘛？我一定要拿到我要，要什么？土地、资源、人民、占领、管理嘛，这些东西我要拿到。而且他想占多久？请问你，在国际上面有没有规定要占多久？没有哎。对加利亚再来讲，他是越久越好，对不对？我只想永远把你占领啊，我要永远吃你的东西，对不对？没错吧？哈。所以你要知道他要什么？他要你的土地，他你要资源。那人民的话，他才不要嘞。你的人不会变他人啊，他把你当奴隶，让你工作，时间到了赚 Q 水，缴回，这就是他要的嘛，对不对？然后占领越久越好，管理呢，他希望用最少的时间去管理你。比如说你买一家公司，啊，你买了一家公司，叫霍吉安哈，买一间公司。请问你，如果买一家公司，那公司几千人，我还要花时间去管理，我是不是很累？我出几年了，我希望请一个专业管理人帮我管那家公司，时间到钱回来是最好，对不对？哎，那是聪明的占领者，好不好？所以他会找什么代理？他自己不会亲身来，因为你如果占领者到被占领地会产生争执嘛。啊，你都要给灌干趴，啊，这款代志歪走啊，后家人都嘛是藏在后边，用钱就把它解决了嘛，对不对？所以美国，我们台湾这块土地现在占领者还是谁？美国。美利坚合中国，为什么？因为在二战的时候，我们原来是什么地方？我刚才你们忘了没有听那一段我们前面的影片，我们本来是大日本帝国的一部分，因为二次世界大战我们战败了，战败啊，输给谁？美国嘛。台湾这块土地本来是大日本帝国的领土，因为战败，美国打赢了日本，所以拿到台湾，可是他自己没有直接来管，他派了一个代理人。OK， 他跑了一个代理人呢，代理占领者，就是中华民国这蒋介石的部队带着难民跑来台湾，他们就是代理耶啦，不是这块土地是他的啦。然后再来，我们是被占领者，哦，那我问你们一件事情：占领者他没有时间限制，也没有人办法把他赶走，可是代理占领者有没有时间限制？哎。动动脑，如果换成代理占领者，有没有时间限制？有，那什么时间？五年、十年还是一百年？有规定吗？没有哎，没有时间规定，没有时间限制，可是有什么条件限制？懂吗？你知道我讲时间限制跟条件限制不一样哦。他如果做得好的话，哎，我的专业管理员最后我会一直让他做嘛，对不对？可是什么时候条件限制什么？当这个代理者胡作非为的时候，我就把它换掉了，对不对？那叫条件式嘛。什么条件？比如说我请你管我的公司，你那个小我跟他生了后啊，还要偷钱啊，我是不是会把你换掉？那叫做条件限制。第二个，啊，那公司管管那个东挪，哎，那个把公司的那个名义换成你的，是不是？为公司被搞到铁罩呢，我是不是也要把你换掉？还有什么？你在那边欺负我的员工啊，在公司里面把搞烂搞砸，我也会把你换掉，对不对？这就是国民党现在遇到问题啊，他每个条件都符合，要偷偷要把台湾给吃下来啊，说中华民国在台湾呢，明明是美国占领的土地，请你来代理管，可是你想把它直接吃下来，对不对？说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它名叫中华民国，这都比金人和顶人在讲的啊。这个土地怎么会是你的？在国际法上面，任何哎，你买一个房子，你可以用宣言说那个101是我的，啊，那101就变你的吗？不会嘛，对不对？你一定要怎么样？101多少钱？350亿，好，我钱拿给你，给那原来的产权拥有者，那我买过来，对不对？啊，以后那个契约上面那个抬头就是我的名字嘛。啊，这你能讲说这栋房子是你的吗？没错吧？一样啊，国家土地是不是更严重吗？任何一个国家土地的交易一定是透过 treaty 条约啦，不会让你用宣言就这个土地就变你的，自动变你的，不会跟代级啊。国际法里面没有这条吗？就是什么国际法里面讲胡说八道，任何土地的交易行为就是透过 treaty， 就是条约，真的是 sign。跟台湾这块土地只有两个条约跟台湾这块土地有关，你们知道哪两个吗？第一个
1895年马关条约，日本叫下关条约 Shimonoseki 下关条约。那第二个什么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旧金山合约，这个台湾有关的1945年战败之后1951年签约，1952年生效旧金山和平条约，还在吗？所以跟这个土地交易实际上有关系的就是条约，目前就这两个，一个是大清帝国把这土地割让给大日本帝国皇帝。哎呦，我现在又讲跟我们课本讲不一样，你们过去课本是讲说大清帝国割让给日本，是不是？不是，在那个条约里面是两个皇帝在那边交易的，大清帝国皇帝为了寻求和平，把台湾澎湖跟辽东半岛割让给大日本帝国皇帝，所以拥有这块土地是皇帝在拥有的。那他派他的政府来管台湾，他会派总督，对不对？所以一个叫做拥有权，主权的拥有者，一个是管理者。以后你们现在概念越来越丰富了，主权是有那个名义，实际上管理可以是另外一个人。就好像以前日本天皇，日本是谁在管的？天皇啊，可他可以交给将军来管，对不对？所以日本实际上做决定是将军在做啊，可是土地是日本天皇的，还在哈。慢慢的，我以后再慢慢讲多一点哈。那如果讲到这个的话，我们就慢慢回到台湾的到底是怎么回事哈。讲一个比较好玩的故事，我刚才用了一个字，这边有一个部落战争，有没有？所有世界上的战争都是部落战争，只是大部落、小部落而已。来听我讲故事哈，来，这个哈，人类在有人类在地球上生存以来，人类都是什么形式出现的？部落，对不对？自古以来都是部落啊。什么叫部落？你知道吗 ？Tribe， 英文叫 tribe。什么叫部落？就是很多家庭因为共同的狩猎范围，还是水源地，还是种植的地方住在一起。因为一个家庭人数不够嘛，吼，他有好几个家庭搞社会，那这样才能做分工合作，把这个他们基本生活需求的东西获得满足嘛。好啦，那地球上有到处各种各样的部落，对不对？那部落跟部落有的住得很近，住得很近的时候就会互相接触。你觉得部落跟部落碰到的时候会怎么样？打仗，哎，除了打仗那是其中的，另外一个是什么？搞社会，变成更大的部落。因为你大，每一个人敢欺负你嘛。你如果只有一个部落，蛮危险，人数不够多的时候，大的部落会来吃你嘛。所以有些小部落会结在一起，变成大部落，啊，越来越结越大，是不是越安全？土地越大，啊，工作越少，对不对？你柴米每天要吃穿喝，如果只是一个小部落几百个人，很累嘞。但是你如果是一万人的部落，是不是很轻松？你懂为什么？公司企业也是这样，越大。市场都是你的嘛，所以那个是一个趋势，就是小部落会越来越大。那小部落变大以后变什么？王国 ，kingdom。以前的英国啦、德国、欧洲那些都是 kingdom 嘛，日本也是不同的小王嘛，对不对？中国那边也是不同的王嘛，各种部落啊，大型部落都是这样啊。人类历史到后来啊，就部落王国 kingdom 之后越来越大，变成 United Kingdom， 大英国也就是联合王国嘛。是不是 United Kingdom 嘛？如果这个还不够大的话，还有国家合在一起叫做联合国，哎，是不是？不同很多国家为了追求和平聚集在一起，变联合国那么大，哎，每个地间合众国也是不同的 state 加在一起嘛，所以这就是部落了，哦，要么就越来越大，要么就是打仗，部落之间会有冲突。那以前的部落战争的时候发生什么事情？一旦把对方征服之后会做什么事情？全杀。全部杀光哦，不会给你留活口。我以前讲这个课的时候，他说老师啊，大声老师，那些是贵气吧？现在没有人这样的。结果那是几年前哦，后来发生中东叙利亚发生战争，对不对 ？IS 跑出来，对不对？你看他那种杀法就是这样子啊，现在还存在，一进去就全部给你屠城，老弱妇孺动物全部给你杀光，不给你留活口。我跟你讲，以前人类的战争就是这样子啊，可是久了以后这样不对，欸，为什么？发生什么事？我土地变大，人变少了，所以我要做什么事情？我把你的老弱妇孺留下来，我只杀你那个男生啊，比较聪明的啊，比较厉害我才杀嘛。啊，你老弱妇孺干嘛？就把他留下来做什么？
做这样留下来干嘛？当奴隶嘛，这样你去做事情啊，是不是？啊，把这人留下来做什么？在田里面工作啊，啊，每天就吃饭、睡觉、唱歌、跳舞、买东东啊，吃饭、睡觉、唱歌、跳舞、买东东。年富在我这儿有押韵的哈，哎，那我给这群人取了一个名字，这是几年前我 coin 就是创造一个新的名词弄出来，叫做 recycle man 啊 ，recycle man 就是说资源回收人呢、啊，他不是真的说这个人去收资源回收物，不叫资源回收人，我是说这个人虽然他是人，好像资源回收物，什么叫资源回收？本来是垃圾要被弃置 discard， 把它捡回来再用，叫资源回收嘛。本来是粪扫嘛 ，Q 灯来用嘛，啊，人好像粪扫本来被这种抬，即马 Q 灯来用，叫做资源回收人。那资源回收人回来干嘛？通常就是 slave 当奴隶啦。OK，person without head， 为什么他是没有头的人？因为以前部落哦，他们都有效忠这个部落，对不对？他们都是有头，有头的意思就是有效忠对象，没有头就是没有效忠对象。这群部落以前的那个部落，他效忠部落已经不见了。所以他不知道要效忠谁了，所以他现在只剩下一个身体，有基本的生理功能工作，所以你就变当成什么没有头的人，那边只有一个身体，每天就是只会吃穿喝，但是没有目标，没有方向，活着就好，那不就是奴隶吗？奴隶是没有历史观的哦，他没有过去，没有现在，没有未来，他只管什么？管你眼前那一口饭，他有下一餐就不错了，那叫奴隶。我们现在很多住在社会上的人几乎过得像奴隶般的生活，为了这个月的薪水，为了这个礼拜的薪水，为了要付小孩子学费，为了付 tax， 每天就过得跟奴隶的生活。那至于你在干嘛不知道，你就是活着吧，是不是？那就是奴隶。是啊，你看资源回收无头，每天辛苦工作，然后吃饭睡觉唱歌跳舞，我加一个买东东。然后以前部落如果打赢对方的时候，部落战争在征服对方以后会怎么统治手段？你们知道吗？宗教、语言、姓氏。以前战争在打的时候，如果打败了对方，他会做几件事情。第一个，以前部落战争都会把他自己的神拿出来，我的神最大，在中东地方有什么 cobra 啊、鳄鱼神啊、什么神，那这边是眼镜蛇，打完了以后，鳄鱼神的打赢了，他一定叫对方把他们的那个眼镜蛇的神干嘛烧掉，把他庙烧掉，对不对？不准再拜了嘛，表示你们的神比较傲嘛，今晚做问你啊，你都要拜问你，对吧？他不准你再拜过去的嘛，哎，过来，他会改变对方的语言。你们家如果用人跑外籍看护工到你们家，你会要求你自己去学他的话，还是他要学你的话？当然是他学你的话嘛。你不会反过来学他的话，你也不准他在家里面一天到晚在讲他的话，我哪听得懂啊？啊，你叽叽咕咕叠冲啥？我们在，所以统治我现在帮佣看顾，这不是统治者跟被统治者，我只是举这个例子说，甚至于即使是雇员在你们公司，也要讲你听得懂的话嘛。更何况我是占领者，征服对方以后，他更是要跟你的语言嘛。所以我会毁掉那原先的语言。那再来什么？我连姓氏都给你改哦。以前中国有不同的国，有没有什么齐国、魏国什么什么的？公开拍那样，就是那个酋长的姓啊，他就是部落嘛，部落的头。你这边这国的人都姓这个姓嘛，还是就是这样子啊？就是大型部落酋长的姓啊，啊，你输了就归我，你就是代问到位谁嘛。所以你今嘛台湾人经历就是三件事情。以前大清不用打仗，光是把你用殖民地的方式就把这三个事情推销到台湾来，所以你现在百种搞是中国来的宗教啊，你的姓也是中国人四姓给你啊。我们以前高沙的文革人都是台湾人，都住在这特殊的家班里啊，没有这种姓的，那是中国来的姓。过来语言，你想说台湾话就是台湾人，客话就是台湾人说的，不是啊。我们以前是高沙族的语言，在这个土地上的语言，是后来因为被大清统治了一百多年之后，你就逐渐被汉化了，啊，你就把他的祖先拿来拜了，把人家周公拿来拜了。OK， 好，再来，简单的一张图，把台湾的历史讲得清清楚楚。你们看图说故事就好了啊，很简单，你们也可以解释。来，第一个，四万年前 M174 这个东西你们不知道哈，待会我解释什么叫 M174 啊。再来，
大都王国还是 M 一七四哈，就是我们的祖先四万年前就来到台湾这个土地。最近是不是越来越多了？什么挖到的那个考古，最近不是什么4600年前一个妈妈抱着小孩子的那个照片跑出来吗？不止啦，我跟你讲，四百年前拢偶尔丢了。接下去我越讲越多哈，来再来，直到13、14世纪，四万年前走那么久，直到最近13、14世纪才开始什么？哦，有西班牙啊、日本、荷兰、大清帝国开始跑进来了，做什么？他们叫做什么？我给一个名叫掠夺者，他们叫做 predator。掠夺者就是什么？我讲一个比较粗的哈，就是男生对女生有性需求，但是不要跟你结婚。嗯，那就是殖民者对殖民地的态度啊。当你有资源很美丽的时候，我要，但是不想负责任，出了事，拍康起立也。所以以前哈，美军、美国军舰哦，来到屏东外海哦。准顶起啊！船上的船员跳船上岸求生，结果都被我们高杀手全部杀光。所以美军生气的跑到大清帝国去抗议：“哎、欸，另类两港问台赔钱！”你知道大清说什么？哎、欸，那不是我们管的，那是化外之地。哦，那顶梁不喜欢管呢，罚与不罚由贵国制裁之。大清帝国下来呢，这是文献呢。结果美国没办法，最后你知道台湾第一次跟人家订立条约，还是跟美国订的和平条约啦，是我们的高沙族部落跟他们订的呢。以后我们上岸你不可以杀了，是不是很有趣？那表示什么？这个台湾土地不是大清帝国在管的啊，只是有一部分是你管，可大部分都不是你在管啊。所以你去看那时候地图，右半边都不是大清帝国的，这样有意思吗？齁，好，再慢慢来啊。最后这些掠夺者之间也会打仗，最凶的人拿到手，谁最凶？大日本帝国，他打败大清，把这块土地拿到手上，对不对？可是他这次来不光是殖民地哦，他想把他，哎，就跟男生一样，我不是只是要你的那个哦，我要跟你结婚。所以男生追女生的话怎么追？送你花嘛，请你吃饭嘛，给你整碎碎嘛，对不对？ 去取悦你嘛，最后才娶进门嘛，娶进门就是开始立约。从此以后，在1945年4月1号。大日本帝国宪法实施在台湾，就是结婚的动作。从此以后，我们效忠日本天皇，换取大日本帝国天皇对你的保护。还在吗？就是结婚了啦。以前是未婚嘛，随便人家欺负嘛。从这时候开始，你是有国籍的人，就是你是有安 A 啦，未使搁伫咧市场安尼凊彩甲人塞把尾啦，不能随便跟人家上了。你是有丈夫的人了，从此以后哦。以前台湾这块土地是没有主权，是在大日本帝国建构，第一次建构有主权，叫做 sovereignty。OK， 在这时候建构，建构主权之后，哎、欸，那时候日本刚拿到台湾这块土地的时候，他也觉得很奇怪，哎、欸，为什么右半边的人一直跟我打架？后来才知道，右半边根本不是大清在管的嘛，所以他就问美国，那这怎么逛？怎么办？大清只有殖民这一块，啊，右半边都不是，他就做了一件事情，什么？征服。美国这是他说这是部落形式，你要把征服下来就变成你的，所以花了10年，大日本帝国就派，欸、他的贵族跟我们通婚，不愿意通婚不愿意顺的高沙族就把你打败，那叫征服。最后整个台湾岛就建构一个完全的主权，然后接下去就是皇民化，皇民化就是你现在不是日本人啊，我把它变成我跟以前北海道一样嘛，爱奴族在住的嘛。可是因为皇民化之后改成讲日文，它变成日本的一部分，一样台湾也变成大日本帝国的一部分。以后你是有的人哦，你如果发生什么事，先生要跳出来保护你啊，不是吗？那就说奇怪啊，现在想要中国人赶快管，为什么现在是中华民国在管？很简单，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我们战败了，大日本帝国跟美国打了一仗，我们输了，输了以后怎么样？这个很可恶的战胜者，美国居然叫过去赶你糟蹋这些杂包够。抓回来又把你找到几个，那就是台湾人奉道的事情，因为你以前招还不够，你那个脑袋还没搞清楚，怎么那以前那个又回来了，所以你又逮人那个凶一类了。但是好在我们透过法理把整个台湾的历史跟法律地位弄得清清楚楚之后，我们要求这个流亡者要离开，因为在战争法里面规定占领不可以移转主权，主权有包括什么？不可以改我们的语言，不可以改我们的姓氏，不可以改我们的，不可以叫我们去当兵，不可以叫我们去买武器，这是战争法里面规定的哦。不可以改变我们的政治制度，啊，国民党
流亡政府，中华民国流亡政府每一件事情都做，他就把这个土地当作是他的在经营啊。所以这违反战争法之后，那个够啊，那够一点，那不是够中华民国呢？那够比够呢？为什么告美国？你知道吗？因为中华民国是代理者，你要告他是组织。所以我们的案子到美国之后，居然被接受。哎，光是把这个案子拿吃下来，觉得可以的话，就不简单了，证明很多事情呢。但人看无啦，哎，想到你去告美国，标喜他才是负责这块土地的人嘛。你知道吗？比如说中国跟日本吵架会告美国去？不会啊，干美国什么事啊？是不是？咱都是跟中国无关的，所以他去告德比国的法院应该告嘛，表示你跟美国有关系。你不是，要不然你到中国去告啊？结果不是嘛？美国法院裁决呢？今天在台湾这块土上发生的事情，都是美国说了算，对不对？在国际上有关台湾的地位、主权，弄起单比国共机构为决定的，表示什么？他才是我们的上面顶头上司嘛？啊，你若出问题去找伊嘛？你在中华民国这个很可恶的这个总经理在那边恶搞的时候，你在他里面跑不出掉，你直接跟老板讲嘛，啊，老板现在知道了，他说这样不对，要把他带走。中华民国整个系统现在就在离开台湾呢，结果来对，咱台湾有一群人不爱回照，是谁？我给的名字叫余虐，余虐啦，啊，以前。明朝化成大清帝国的时候，是不是有反清复明的余孽？有没有？啊，换成日本来统治之后，是不是有跟日本人抗日的余孽？以前是朝代在换，现在是整个国家已经拥有这块土地，他是合法拥有这块土地的时候，你还抗议什么？就是他以前在大清中国的系统里面得到好处的观点不想改，就很多家族开始跑掉，有没有？那时候侯家人跟中国很有关系，都。跑到中国了，后来再回来的时候都变半山，就是站在中国立场来看台湾的人。我跟你讲，这群人对到余孽，台湾有多少余孽？很多。你认为自己是中国人的后代，你就是余孽了，因为你的祖先不是那个嘛。你开始认讲中国人是你祖先，就是啊。哦，然后我再慢慢再讲，这个不讲太多哈。来，出来了，台湾人。有几个身份，你先搞清楚自己是谁。第一个，哎，那是什么人啊？我没有在怀疑你们台湾，你说哦，我都是台湾人，我老一回，对，怎么证明？流的血，你身上流的血决定你是什么，这是 ethnical identity by blood， 透过血液来决定你这个是什么人。可是呢，你的国籍是什么？全世界人都要有国籍啊，你怎么可能没有国籍？中华民国不是你的国籍，你不要弄错了嘞。那现在问题是说，你的那这是透过什么来决定你的国籍？这是 by law， 透过法律，什么法？国际法什么法来决定你是什么国家的人嘛？你还知道吗？这是 by law。那现在下一步是什么 ？Group identity。当你知道是谁，你是哪一国的人之后，你还要认同 group 哦。Group 是什么？你是这个部落战争里面哪一堆的啦？现在战争要开始打啦。美国跟中国要打的时候，你要站哪一边呢、啊？你是中国人你就站那边啊。你是台湾人要站哪里？大日本帝国，当然站美日同盟这一边嘛，对不对？战争要开始之前，你要选边站啊，你总不能站中间，我谁都不是，不会跟台籍。台湾人要选对边哦，啊不会就凄惨哦。我正在讲，台湾人就是这样。台湾人不要为了一口庆奔，把恁做工做嘛拢卖掉，出卖。来，开始慢慢讲。好，佛摩山啊，那你的国籍就是大日本帝国 ，Dainippon Teikoku， 哦 ，Empire of Japan， Greater Japanese Empire， 然后 Group Identity 在 TPP 架构以下，包含美日安保，我们是日本人啊，我们父母亲都是啊，我们国籍不会被人家剥夺啊，还在不？你北部下面人，你阿公阿妈下面人，你等于下面人。我刚才讲占领者，被占领者的后代还是被占领者，身份不会改变。不会因为他发你一个身份证，你就突然变成中国人。国籍不是这样换的，不是能够被强迫的，你知道吗？我本地人，你都要好酸点啊。所以我们这次那个影片一开始给你们看那段影片，就跟你讲，台湾人要自己做决定的，不是你中华民国进来，透过屠杀台湾人的方式，强迫一个国籍在你身上，你知道吗？来，讲到这个血，
很多台湾人就搞不清楚，因为过去吼，中国人为了统治你，把你洗脑，洗到讲恁祖先对下来，嘿，真好。我问你吼，有一个有钱人死掉了，财产一大堆，几百亿要分啊，啊，拢分了了，突然有一天，哎，过几个下人敲门进来讲，哎，我恁爸爸卡在底下逃，华靠逃生，今晚我们要来分。啊，你这个家族人会说什么？啊，你笑呀，啊，不安尼啦，你去证明，你要证明的嘛，对不对？有可能啊，但是你要证明，怎么证明？验血嘛，啊，验血血内底啥物件 ？DNA 嘛，咱基本拢知嘛吼，当然没有不知道了嘛吼，我们都，那 DNA 是什么东西啊？为什么 DNA 就知道？我跟你讲哦，你在传宗接代的时候，爸爸一半的染色体，妈妈一半，到最后会生出小孩子，对不对？所以你家小孩子一生下来，会要么就像爸爸，要么就像妈妈，对不对？啊，那像隔壁邻居就怪怪的，对不对？你们好像都没有反应我在讲什么。要么就像阿公阿妈，就是这个系列的哈，这个家族的嘛，对不对？这就是 DNA 证明嘛。那我跟你讲 ，DNA 在复制，这叫复制 （duplicate）， 在复制过程当中会产生突变，就有突变基因了、啊。那突变基因的话，所有从你这边生出来的后代都有这个突变记号，都像证明你是哪一个祖先生出来的，还在吗？所以国家地理频道就做了一个 project， 非常有趣，叫做 Human Migration Map， 把所有人类哦，它抽样的样本有多大？70几万，现在数字一直在增加。也就是说，你不用去验血了，他用棉花棒在口腔刮一下，送到实验室，不要两三天，你那几亿对的排序就跑出来了。要告诉你是什么人，是不是很有趣？对你里面混了哪一种人，哪一种人占20%多少，他都可以跟你讲的非常仔细。但是因为他做这个试验之后，他最后居然把人类迁徙图给画出来了。什么叫人类迁徙？人从哪里来，往哪里去？画出来了，时间点，现在活在世界上所有的人类，6万年前从同一个地方出来，哪里会被看？地图会看吗？这个是箭头，这是箭头的末端，然后这是箭头来的方向，啊，就倒追倒追，这是南美洲嘛，哦，啊，在北美洲嘛，哦，啊，这是欧亚大陆嘛，啊，在非洲嘛，所以箭头这样都从哪一个地方来？这里是哪里？你们会不会看啊？这所有箭头都来自于同一个点，这个点在哪里？嗯，啊，非洲，东非嘛，哈，哦，6万年前。人类的祖先啊，之前住多久我不知道，我没有在这里面，我只是说6万年前都从这边出来，往哪里去？出来以后有的往北就到欧洲去，有的往这边，有没有？有走南亚的，有走从上面过去的，哇，六块六，人类是这样出来啊。我老公说，大山老师，我比较有兴趣要知道我是哪里人，我从哪里来。我跟你讲，你们看有一个数字叫做 M174 哈，就是我们刚才看那个图表上 M174 这个东西，从非洲北部下来，离开哪里到哪里？这里是哪里？南叶门呢？有没有听过这个地方？南叶门？你们又是对地理不太清楚。好，来，叶门走完，这里总知道吗？这里是哪里？你们用点想象力，有一群人在6万年前开始，不知道什么理由哈，远离非洲。然后这群人就妻小啊，吃的穿的都带着，开始出走啊！啊，行到一个所在，干嘛就睡，就住下来了，就变成今天印度人的祖先。那些不喜欢印度人继续走，走到哪里？这里是哪里？马来半岛，对不对？爪哇、印尼那边，哎，觉得这里不错，有一些人就住下来了。不喜欢的人继续走，再走到哪里去？哎，现在会看了吗？现在走到哪里了？我们走完印尼爪哇以后，走到哪里？现在时间点到了4万年哦，2万年慢慢走到这边，差不多4万年前来到台湾。我们的祖先4万年前来到台湾界斗，干嘛叫水捞来？就开始生团，生繁衍后代，就变成我们的，就变成我们的。那如果不喜欢的话，继续走到哪里去？如果不喜欢台湾，继续走到哪里？这里是哪里？日本，很好。啊，日本走再不高兴，再往那边走到哪里去？对，就是。朝鲜半岛北部了，那时候没有韩国这个地方。然后你买公细板已经那个地方是一个大陆，然后他就走，就是有点像俄罗斯现在的俄罗斯跟朝鲜半岛北部。啊，进去以后就最后到哪里？
有点像西藏这个地方，对不对？落脚嘛，对不对？那这个都是血液里面抽出来的结果，所以韩国人知道这个时候好高兴，我们是中国人的祖先啊！中国人气个要死，因为他们很讨厌韩国人嘛。什么我们啊？对，无疑啊，这是真的啊 ！DNA 证明中国人有一部分是从韩国去的，对不对？可是问题，韩国人从哪里去？韩国从哪里去？你们会不会看？中国人的祖先从韩国去啊？韩国人从哪里去？日本啊？啊，日本人从哪里去？台湾啊？这样会看吗？所以我们是他们的祖先啊，中国人来拜，要跟我们拜拜我们才对啊。你要慎终追远，要追到台湾呢，不是我们追到中国去，弄错了呢。每一次清明节你去扫墓，你去拜中国人做你祖先，你都拜做啊呢。你拜什么做？你拜你四万年以来祖先啊呢？你搞错了，你去拜你的家孙，你去拜你拜你的家孙辈去。我这个不是随便讲哦，这叫做科学证据 DNA。所以你南明政府，我们只跟你讲几件事，不是叫你去想象去发想，不用。科学的证据、历史上的文件、事实、逻辑的推理，就这几样啊。刚才几项哎，我无在讲迄假物件，你若是假，你老早就甲阮呛声嘛，说这个讲的是不是真的嘛？讲了四年多了，只会越来越清楚，而且被国际所承认的东西哦。来，啊，结果就走了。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中国这地方有什么人？你没看很多箭头进来有没有？有从印度上来的，有你看有黑海、里海进来的，有蒙古下来的都有，对不对？所以来到中国这块土地，两万多年前在那地方十几种人进来，对不对？所以谁是杂种？中国人是杂种啊，没有错啊。现在住在那个土地上是杂种啊，卡扎过来丘兰杂种，你们才是杂种嘞。可是台湾人是相对比较纯，我没有讲绝对纯哦。相对，因为我们在这个土地上住了四万年，没跟法靠烂嘛，直到13、14世纪才有少数一些外国人进来，把我们当殖民地嘛，因为我们还比较落后嘛。但是这块土地上人，因为是这个土地顶管人了，我们就高沙族的后代啊，那些姓氏啊、宗教都是外来的嘛。我在讲四万年前哦，所以那个 Dr. Spencer 这计划主持人 Dr. Spencer Wells 讲了一句很有名的话，他讲说。The greatest history book ever written is the one hidden in our DNA. 最伟大的历史故事是记载在我们的血液里面的，不是你用教科书骗你的，对不对？他为什么有教科书？为了统治你方便嘛。他编故事嘛，编说你的祖先从哪里来？没有啊，没一样，没几件代志。你哪公？我跟你讲，这世界上没有中国人，你知道吗？你有中国人的话，请把中国人的血液定义出来，说流这种血的叫中国人。你定义不出来嘛？怎么定义不出来？你问什么叫中国人？他讲一堆，对不对？汉满蒙回藏苗瑶，两个60几种，他们官方的位置是46种，46种人叫中国人吗？笑死人！所以那是政治名词，不是真的有机关狼了、啊。他为了要用定义比较大，他的人口较侪嘛，好像很大，其实不是啦。这上面都不同部落嘛。一个部落在那边打来打去，资源回收人一直在那边换来换去，到最后都是杂种了啊！哪有纯的？没有纯的啦！所以这样讲的话，有没有客家人？没有客家人呐、啊！有没有火罗兰博啦？你们中国在里面蓝闹一罐嘞？他说，那时候我跟中国的学者在那边聊天，他说：“好，你不要讲，我们没有中国人，好 ，OK， 那是政治名词，我们都是华人，好不好？”我说：“谁跟你华人？”那我问你，什么叫华人？定义一下。我说：“讲华语的、啊。”我说：“真的哦。”这是你的定义哦，讲华语就是华人哦。那、啊、请问讲英文是不是就英人？是不是？不是嘛？印度人讲英文啊，印度人不是英国人啊。美国人讲英文，美国人是美国人，不是英国人啊，是不是？新加坡也讲英文啊，新加坡不是英国人啊。所以语言不是定义一种人的方法，你知道吗？不会因为讲客家啊，你拜客用客家的民俗，你就是变客家人？不是的啦，你身上流什么血嘛 ？DNA 验一下就知道了嘛。我跟你讲，都是勾抓做后代啦。因为以前早时间被这个汉化的结果，你的想讲带去边去，所以讲你唔通背做，台湾人唔通为着几碗清饭去拜中国人做你的祖先，你背做嘛？你的祖先在这里了，四万年了，因在台湾给咱拜 ，OK， 唔是咱个拜，不要弄颠倒拜、哦、好，接下去，其实我讲这个、哦、除了 DNA， 其实你看这个。Google 这个地图，以后你南明政府、哦、要自己要会上来 Google Earth， 你们自己要弄。这比较浅海的地方，这是深海的地方。以前海水、哦、没有那么高了，
人光用走路就从非洲可以走到南美洲，用走路啊，要不然就冰河时期大家过。有人讲冰河，我说不用，那以前海水没那么高，哦，那我怎么证明这个？这个哈，这是时间点，六万、五万、四万、三万、两万、一万，这就有颜色，有没有？看，按照这个颜色，我们是属于这个差不多四万年前来到台湾，六万年前从那边出来，对不对？到中国已经你看是两万年前的事情了嘛。OK， 我光讲这个还不够，我要用考古证明。怎么证明？澳洲是不是四万年前？那我就要在澳洲，在中国就挖不到四万年前的文化，对不对？在澳洲就要挖到四万年前的，证明我的东西。好，看欧洲，回到那边有三万年前哦。所以呢 ，French archaeologist 哦，他这个人在洞穴里面挖到这个，是几年前就挖到了哈。哦这2012年哈，三万两，他用碳十四半衰期去测，这个是壁画哦，以前古时候的人画的哦，瓦固，他可以测出来。这边有没有画马？有画犀牛，有画狮子，对不对？是不是画得很棒？皮卡索看这也吓一跳，他皮卡索说：“哦，我们可以跟我们祖先学的还很多。”皮卡索会画画，画的这都吓都吓一跳，而且在洞穴里面画的耶。然后再来。欧洲人看到这个好高兴哦，说我们文明比较先进，其实不是的，因为他们比较有钱，比较早挖，因为后来在印尼爪哇挖到这个东西，也是壁画，时间是四万年，有没有符合我刚才讲的？有啊，再来，你看这是 Indonesia 的 Island of Sulawesi 哈、哦，哎、欸，他在画这个哎、欸，还有手和痕迹有没有？四万年前，四万年前，啊，再讲。澳洲，我刚才讲澳洲对不对？澳洲的土多奇怪啊！四万年前，哎，这种动物现在都没有嘞，然后怎么灭种了嘞？可是唯一跟它很像是什么？袋鼠对不对？两只脚那种怪怪的，啊，那就证明我这个。但是我要现在讲一件事情，就是你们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吗？这是什么？这是非洲那边的部落，他们在讲 tribe 部落。你小孩子如果一出生之后，要加入部落，他们有一个成人仪式。这种成人仪式哦，在所有的社会里面都有。当你小孩子一出生，你还谁都不是，对不对？但是你已经进入一个家庭，你进入这个家庭，他就给你一个位置。比如说啊，你是谁人的大孙，还是你是谁人的囝，啊，你是谁人的查某囝，对不对？你都有一个身份嘛。从此以后，你就因为这个身份，你就要满足这个身份赋予给你的责任嘛。你就要照顾爸爸妈妈，你就要对兄弟姐妹要和善，你要照顾妯娌，对不对？所以你人的身份 identity， 这英文字叫 identity， 你这个身份是被定义出来的，对不对？从此你一辈子就是为了要负这个责任，把它做好以后，死掉的时候才觉得说啊，我满足了，对不对？我尽到我的责任，执行到我这辈子来到世上的责任，对不对？还没错嘛，哈，他们就是有这个 loyalty， 对不对？哦。那个 culture push identity to their members， 然后它会产生 loyalty。那我讲到 loyalty 的时候，就在讲这个东西。嗯，这张图有没有看过？没有哈、哦，高更画的。高更的时候赚了一笔钱，跑到大溪地里面过那个好日子，用钱哦，每天三餐都不用担心有人煮给他吃，而且美女每天帮他扇扇子，帮他按摩，好高兴。啊，艺术家如果过好日子，应该怎么样？应该画的画都是很风花雪月、很快乐，对不对？可他画这幅画，你会不会看这幅画是在危险？在画什么？我跟你讲，透过这个画家给他的名字，是不是来了解这幅画怎么欣赏嘛？他给的题目是什么？哎，怎么是这个 ？Where do we come from? What are we? Where are we going? 咱是啥人啊？咱对多少来？今嘛叠加冲奖啊，拜拜五都要去。当你日子都过好了，哎，居然下一个问题在问这个，那你啥物人？我得在假情是不重要，不是跟他享受呢。过去台湾人给我们嘎嘎，只要有饭吃，日子过得好，有薪水可以缴税，然后可以自己的小车子买一个自己的小套房，小确幸，干嘛呢？不是嘛？那我们要知道我们是谁，我们现在做什么，往哪里去嘛？啊？我刚才讲资源回收人，奴隶才没有未来，没有过去，没有现在，他为的只是现在这口饭而已。台湾人都被嘎到变成那个资源说永远不会问的问题、啊、人不是动物，需要知道这个。当然被当动物来养，所以就不会问这个问题。啊，想要这边创啥？
啊，即马欢喜就好啊，即马快乐，有钱拿赚就好，有他有水塘钓完就好啊。想他这边种啥？不对，因为你被当动物来养，才会变这样子。好，来，欸，你们有看过超人吗？对不对？欸，有看过超人电影吗？有啊 ，Marvels 超人。有没有看过没有头的超人？没有吧？我创造出来的嘞，没有头的超人呢，啊？你们没有看过这种超人吗？电影里面看不到吗？我弄出来了，我把它抓出来给你们看。什么叫无头超人？没有效忠对象，身体功能强大的叫做无头超人，他叫 Recycle Man。来，你们在座各位哈，你们来上民政府的课哈，之后就要当民政府的官员。请问你们在座各位有没有超过不用讲100个员工的公司的陶给有没有在这边？没有嘛？没有嘛？上次有一个同学给我举手说1000人，我说啊，哪里啊？深圳里面的台商。已经这样管几千人，我说这样还不够，他说为什么还不够？管1000人的经验很厉害呢。我说哈，民政府的官员以后训练4000人，美国叫我们训练4000人，以后来接政，他台湾人2400万人，平均一个人要管60万人，你怎么管？你怎么管？我都管不？我都管？那会不会自卑？会，不用了。我跟你讲不用，为什么？奥巴马也没有管过2亿人啊，是不是？奥巴马有管过2亿人再来当美国总统吗？没有啊，是不是？那他为什么可以做系统嘛？美国有一个系统嘛？你知道美国 federal government 拿美国政府薪水的公务员有多少个吗？400万人呢。换一个总统，马上可以号令400万人听他的，厉不厉害？这叫做系统。一样，我们要的只是训练对法理清楚的台湾人站出来。训练你，训练什么？就这套系统啊。第一步要教你们什么？把人分类啦。你要管人，首先要把人分类。你别再弄 logo、logo 全部混在一起关人，嘿，关不没办法管人。你不可以就要会计去做 sales， 叫 sales 去做管理，做管理来做会计，是不是乱起啊？你公司老早的斗啊，对吧？所以每一个人都有他的特质，你要学会把它分类。好，这是最粗浅的分类。高级班讲。到以后在别的上课我会讲更详细，在这里分三类，下面是细级开，欸，这不是动物哦，我现在讲人哦，可他行为跟动物一样哦。什么叫行为动物？以前高雄那暗时一群少年没睡，骑多拜拿武士刀去砍人，不认识哦，路人哦，警察把他抓来说少年人要冲啥，那你知道那个年轻人在警察局里面吊儿郎当，那不行啊，送，这句话能听吗？你砍了人呢，欸，然后无代无志，和你和你剁剁脚筋呢，啊你你那讲送，那是什么意思？这是人话吗？不是啊，这当然不是人话，这是动物讲的话，对不对？动物的话嘛，它是动物一样的人嘛。什么叫动物？动物发情的时候就要上，动物没有东西吃就生气，就要去猎食，对不对？是不是动物啊？动物用食物可以控制嘛，所以你用食物可以控制的，可以叫狮子跳火圈，对不对？叫那个大白鲨从水里面，不是大白鲨，那个鲸鲨从海里面跳出来，可以叫大象跳舞，是不是很好笑？用食物就可以控制，所以这一群人他的语言就是食物嘛，六角八你怎样控制这些人嘛，没错吧？用食物可以控制动物啊。所以台湾人以前吼，有一些话你们有没有听过？啊，册读遐济要创啊，阿伯都做饭摊食，有没有听过？有啊，哈，那就是动物啊，动物讲的话就这样。就学音乐干嘛？又不能当饭吃。那种人就是动物讲的话，为什么是动物？因为对他来讲，要能吃的才是有意义的啊，不能马上被人拿来吃的就不是。所以他以能不能吃来决定这个东西的价值是不是动物？是啊，那就是动物嘛。啊，拜南美在公园位啊，对吧？你吃饱没？台湾人就教讲哦，就把讲一句，看看动物讲的话，人家问候语怎么跟你吃饱没？这是动物嘛？你吃饱了没有啊？不对嘛？因为 How are you doing 嘛？人家外国人说你今天过得怎么样了？啊，你有没有尽到你的责任？还有是没有了？德国人问候语都不是这个啊，没讲吃饱没？哎，这是真 low 卡的物件嘛？是不是？你不是动物啊，你是人啊，细开。可是你也不要小看这一群人哦，这占我们社会的40%到60%。越开发的国家，下面底层的人越少，越
落后的国家下面的人越多，因为大家都没有吃饱啊。OK， 你也不要小看这些人，搞不好、啊、他开的是 Lamborghini 跑车哦，住的是地堡哦，有私人飞机哦，可是卖 social 油给你喝，对不对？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对不对？所以这群人当他看到食物的时候，他不管人家的死活，他不管同伴的时候，他就是要吃。海西凉嘛，不要紧。所以台湾恰在动物在做食物给你们吃，对不对？你们怎么都听不懂我？稍微绕一下，台湾是不是很多人像动物一样在做食物给我们吃？所以你在吃那边垃圾物件嘛，那边人都丢感都是安尼嘛，都一定人不把你当人做东西，只要能卖得出去，换的钱到他口袋就好了。所以才有台塑这么弄什么。毒化物散到整个台湾的西部嘛，对不对？他现在台塑是不是在越南设厂？越南的那鱼都死掉，他冻没掉，渔民在抗议要台塑离开耶。啊，台湾人爱给论掉呢。啊，你去六轻看看，你看那边水，你去那边刚闻空气味道就不一样。第二天起来，地上都一片粉尘。啊，你知道那个地方是台湾最多的、最大的养猪、养鸭、养鹅、养鱼的产地吗？啊，你吃的东西就对它出来呢，森林啊，那所在啊，啊，台塑六轻最大，每天两三千个烟档，每天在碰烟呢，呛烟呢，冲刚我们那个指数吓死人呢。啊，不讲这个，来再往上走一趟，这个是没有头的人，啊，最上面是有头的人，这个是40%到60%，我先讲最上面，这个就是刚才那个没有头的超人嘛。可是有投什么？有效忠对象。你知道那个乐圣疗养院里面是什么人住的吗？麻风病患嘛，对不对？麻风病是什么？就是末端神经被细菌吃掉，然后他手就慢慢就萎缩，因为血液到不了那边就烂掉了。你知道那个美国的传教士哦，北郎高高帅帅的，带他太太带小朋友来到台湾，鬼细凉底下给你碗油啊。他在医院里面换药，他拿的薪水是最低的。日子过，你跟咱讲，赶快呢，一下就做到老了。那你台湾人看就甘心了，就写一张支票，10万啊、5万啊、10万寄给他。按照盖登刚，这个外国人又把钱又捐出去了。你会觉得莫名其妙？我捐钱给你，你不要哦？是啊，他说不要啊，有人比我更需要，我就捐出去啊，我够了啊。你干嘛叫奇怪？你钱给他还不要哎？因为他们是有效忠，他们有头的人，他一辈子做这些事情，不是为了你，不是为了我，不是为了名誉，也不是为了钱，他为了效忠他的组织，叫什么？上帝嘛，上帝叫他来，他就来了嘛。上帝不准他来台湾，他也不敢来哦。上帝叫他去非洲，他就变成史怀哲博士；他叫他到印度，就变成德雷莎修女。那知道不？他一辈子活的目的是为 fulfill， 就是满足他的组织的喜悦嘛。他组织是上帝嘛。你知道吗？上帝高兴他就高兴啊，他去做那件事他就满足了，他人生的意义是这个嘛。那是有头的人啊，可是那头也不要认错，你认错的话就是 IS， 他也是有头啊，也效忠啊，各有一太郎一太郎啊。那知道吗？效忠的意思就是你的世界里面只有真理做基础哦，真善美。对这些人来讲、哦、没有真当基础，善跟美都是假的。听得下去吗？没有真理当作基础的善跟美都是假的。我举个例子啊，有一个男生看到一个女生漂亮，明明是人家老婆把她抢过来，抢回来以后好好照顾她，每天给她送吃好的穿好的，你这样对不对？他都做善事啊，一开始就不对了嘛，你求人的不嘛，那是人家老婆，你抢什么？抢了之后对她再怎么好都不会掩盖错的这件事情嘛，后续发展的都是错的。欧博管理好不要做下，龙博的掩盖一开始的错误，所以说没有真理当基础的善跟美都是假的，你知道吧？啊，这点人上钉钉的就看代志啊。可是哎，他这点人没有头的人，他不是这样想的。他说：“他的吉利贵喝谁喝谁啊？抱怨什么？这个照顾的比你前面丈夫还好啊？是不是？你是不是价值观就乱掉了？那叫做什么功能导向？只要 fulfill 那个功能，对不对？”这种人的话，只要有钱就可以当他爸爸。中文有一句话叫“有奶便是娘”。这群没有头的人就是有奶便是娘啊！只要能够包喂饱，都台湾人啊，那不入赶快呢、啊，
人可以给你钱，我就陪他跳一曲，陪他怎么样都可以，就是功能导向嘛。他没有效忠对象的，那这群人是有效忠，所以呢，这群人的语言就是金钱嘛 ，okane 急呀。你他没办法解释为什么这群人在做什么，搞不清楚，只能用钱嘛。所以我刚才说下机票上而已嘛，干嘛就甘心下机票？你的 currency， 你的 currency 怎么讲？你的货币系统在他们这个世界里面不能使用的，还知道吗？然后这个货币系统到下面的人也不能使用，下面人是看食物的啊。你稍微抽象的东西他吃不下来了，还知道吗？人要分成这三类。但然混乱呢，可是你们是少数中的少数哦，你们本来没有头，现在给你装头哦，所以要怎么样？阿内啦，没有效忠对象的时候都是没有头的人呢、啊。自然界的就是动物这样子散居啦，他们以食物啦、猎食啊、交配当中他们主要行为的准则。他在讲，本来以前早期的部落大家都效忠同一个组织嘛，对不对？那后来战争多了以后，下面资源回收人变多，就变成这种了。那叫像动物跟那个没有头的人都在这边，那你们来就是要帮你们装头的，装什么头？效忠这块土地了，效忠日本天皇了。你是谁？效忠这个本来该有的这个名字的，先把自己 identity 搞清楚，不要效忠错的对象，要不然这群没有头的人，中国人来管也可以，你就认中国人当祖先了嘞。那叫吧，你。所以台湾人经常讲啊，相关都好啊，对吧？啊，因为伊无头啊，啊，无伊的动物啊，所以谁管都好，只要管得好，他都可以接受啊。我们不是啊，你来就是说我先搞清楚我是谁啊，我老辈老不起下，我先搞清楚嘛，我才知道我是为哪一个家族在奋斗嘛，你知道哈？来，在这个 percentage 里面是美国统计的啦，美国历年来的。统计数字最后说，大部分社会里面的人就是 mass public ignorant negligent， 就是大部分的人是不 care 这种事情的。然后再来是 concern informed， 有少部分人才会 care 这件事情。在上面 activist， 除了 care 以外，还会产生行动的人。到最上面就 elite， 就是社会精英。你们现在有头就是社会精英那一小撮。那不到0.005%啊！细青狼 out from 我看60万分之一，我看你讲嘛，一个人管60万人，60万分之一的比例。也问一件事情啊，你们今天来这边上课哦，是希望来透过上课获得改变的，请举手。你啊，有没有其他不是哦？那你来上课干嘛？人家逼我来的，透过上课可以得到改变的。啊，对啊、哦，我跟你讲错了，那个你的脸整个板下来，怎么会错？我跟你讲啊、哦，请问你们，你有结婚吗？哈，还有男女朋友啊，或者有家人相处了四五十年、三四十年或一二十年，请问你每天跟他相处，每天跟他讲话，你可以改变对方吗？不可以嘛，对不对？可不可以？不可以嘛？啊，凭什么你来我这边上课两个小时，我就可以改变你？你做错误的预期嘛，是不是？你还真的点头啊？那你要问下一个问题说，那我来上课干嘛？如果不能改变，那来上课干嘛？啊？徐老师，大山老师，你说两个小时不可能改变，那我来干嘛？我嘴加痛呀，增效哎，不是的啦，我跟你讲清楚，你本地的机关人，你本来就是这种人，什么人？就是对于是非善恶就盯紧的人，才会来这边坐在这边上课。他听得下去，不能在后面打瞌睡。你如果听不懂的话，就到后面打瞌睡。就是你本来就是对是非对错很在乎的那种人，才会来上课，而且听得下去，你懂吗？因为我就在讲逻辑推理啊，事实啊，啊，你的头脑会想啊。你不对下面讲，对真理很在乎的人嘛。过去在国民党那体系是假的，是骗的，你长不大嘛。你来到这边用真理、法理、世界历史上事实、国际的观告诉你的时候，你鬼娘都撑起来嘛。因为对的土壤，你就得到养分，你就长大，变成小树，然后变成大树。所以我跟你讲，我们来这边是做什么动作？筛选人 ，screening。我们把你筛胎啊，胎壁也跟胎，是吧？壁有大粒、细粒，胎细粒的老也大粒的 Q 起来，对吧？一样嘛。你来这边透过讲法理的课程，你听得下去的人，就是可以来当民政府官员的人。
这是美国叫我们做的事情，没什么，我们就筛选台湾人啊，听不懂哎，放弃了。我们不得跟台湾人勾结呢，我们是在一个限定时间里面要执行美国军事政府给我们的任命任务，就是把这事情办好。得台湾人来，得扯掉，对经历、对真理、事实、是非、对错很清楚的人，你才够格来当官呐、啊，明白不？你要这个本职，而不是跟你学历哦。在中华民国那体系是错的，你当博士有什么屁用？拍摄我讲的屁用啊，有什么用处呢？嘿 ，gay 物件啊，你还搞逃学动啊？反而那种人就进不来。反而我们跟你讲对的、是的，你头脑分辨能力清楚，这才是本职。来，再问一个问题。来上我的课会问很多问题。请问你说我这辈子追求的自由、幸福、快乐，请举手。我一世人追求都是自由、快乐、幸福，请举手。我这辈子追求自由、幸福、快乐啊，现在很怕了哦。大部分都答错哦，没关系啊，你觉得是就是啊，不是就不是啊。没有人举手啊？那我问下一个问题，那你们追求什么？你这辈子在追求什么？你没有举手啊？有没有其他的答案？讲讲看，放轻松，我们现在聊天，晚上。气温很舒服，又有冷气可以吹。四年前我在这边讲，根本没冷气，蚊子会咬，我整个汗都流得乱七八糟，都是这样。可是这几年来过来，好多事情改变了。来，请问一下，怎么样？是吗？你一辈子特别追求自由、幸福、快乐吗？不会哦。那你追求什么？人格太抽象了，你可不可以讲具体一点？那女生听到的时候都不相信你讲的话。人格自由、幸福、快乐，我想不对了。答案真的是不应该是这个。为什么你知道吗？自由、幸福、快乐应该它是好的，可是它是副产品 by product， 它是你做了某些事情之后伴随而来的东西啊。要听我解释，而且它还是形容词。你追求一种形容词没有答案的哦。我现在讲具体的东西。如果有一个医生，医工，我这个医生就是以赚钱为目的，这种医生你敢去看吗？不敢嘛？为什么？一届以后来看几啊届，对不？来探个搞，啊，你若无钱，别来看，对不对？以赚钱为目的，医生就是这款的嘛，对不？你若无钱，别来看嘛，我袂甲你看，对不？啊，医生，伊要做医生是要来探钱，对不？啊，那做医生袂探钱，就不爱做医生啊，对不？伊去做别八道嘛，对不？没错嘛，所以现在外科医生都不见了嘛，都跑去当医美嘛，要不然就当植牙医生嘛，因为高档嘛，所以那是以赚钱为目的的医生嘛。啊，你如果这样子，我们就，但是如果医生说我以救人、帮助人为目的，就按医心里边看，要不错嘛哈、哦，最好医术要好哈、哦、啊不错。然后呢，因为这样来了很多病人，因为来了很多病人，所以怎么样赚大钱？啊，你可不可以？对了嘛哈、哦。他赚钱的理由是伴随而来的嘛，因为他做对的事情，所以赚大钱 OK 嘛。啊，你若说为了赚钱，对不？那就不同的意思嘛。啊，知道吗？你的原则要设对嘛。有一个女生说，哇，这个男生看起来好像可以带我自由、幸福、快乐，说我嫁给他。就嫁了以后，啊，没偷谈，没偷这个没有努力，算了，离婚，再换一个。这个好像也可以，这个也不行，再换，这样对吗？不对嘛。照理说男女是相爱，对不对？两个人建立家庭，胼手之足努力把这家庭建立起来，对不对？爸爸做爸爸该做，妈妈做妈妈该做，生了一个孩子好好念书，回到家里爸妈煮一顿丰盛的晚餐，大家坐在一起享受什么自由、幸福、快乐的感觉，这样对不？所以当你每一个人的角色都扮演好，做对了，这些东西会出现。但是你追求这个就有问题，对不对？我们嗑药最快了，干嘛那么辛苦？马上就让你自由、幸福、快乐啊！所以不能说不择手段嘛，你一定要做对的事情，这些会来的嘛，而且这种感觉嘛。所以你们刚才举手的人都是追求感觉的人，对不对？是啊，你必须要承认啊，你就追求自由、幸福、快乐的感觉，感觉来，感觉走。但是你做，我刚才讲的那是很具体、很实在的目标嘛。啊，我想到被攻击，台湾人啊，就是这样。不管是这样，给我饭吃都好啦，对不对？啊，他不管目的，他只要我就有自由、幸福、快乐的感觉就好了啊。中国人搞惯嘛，呵，对不？讲这边讲台湾人听了，来讲这个，这幅画看得懂吗？有人看得懂吗？
你不要看那个字幕啦，不要看这没有答案。请问这幅画这把斗笠看有诶，请举手，没有嘛哈？没有人看得懂嘛哈？你看那个说明，你也是看不懂啦。来，这幅画看不懂，请举手。看懂我就问问题哦。看懂还看不懂？哎，这个都没有答案了，我都这么难问问题。哎，请问这幅画看不懂的，请举手，给我一点暗示吧。你们都没有举手，表示你们都看得懂哦，看不懂问问题哦。看不会这样举手。哎，你知道为什么要举手吗？产生互动，你们就参与我的思考，好不好？不要客气，别更小啦。哦，参与我的互动之后，很多老师也希望你们举手互动哦，因为以前台湾的教育体系里面没有在教你举手，举手有什么了不起？你丢都不丢嘛，丢都丢嘛，对不？就是外意见嘛，对不对？好，再问一次，看不懂请举手，还是没有人举手？你们都看得懂啊？你讲过我、啊、看不懂嘛？哈、哦，最后他受不了，看他举手。好，那这样问问题了，我这次问看不懂的啊，你讲你看不？请问他画的是飞机大炮吗？飞机大炮呀，不是，你看有啊？但是你看有讲，它不是飞机大炮嘛？伊讲有伫画画飞机大炮，不是嘛？绝对不是嘛？哦，同意啊，我对啊。啊，第二个再问你，他画男生还是女生？都有。我跟你讲，都是这么大捏捏的，应该都是女生啊。哦，然后请问画几个人？五个人。你看，你看有啊？你跟我讲说你看不懂，你看得懂？意境不一样，没有讲到意境啦，就看我看我啊，你认为看得懂，这就要看得懂，你不可能说看不懂嘛，对不对？这你就看得懂，对不对？错了，你看不懂。请问他是谁？他要画什么？哎、欸，他要画谁？你们说看得懂啊？他画什么？那我跟你讲，维纳斯，好不好？维纳斯有听过吗？希腊一个女神叫维纳斯，啊，旁边这个是什么？丘比特，哎，不错哦，也不错哦，哎，然后来，啊，他们在做什么？打扮，你大错特错，一定要棒赛。The Toilet of Venus， 它时间是1751年 ，by Francisco Butcher， 哎，这大便了、啊，上厕所，大号啊，所以你想讲你看无，结果看有。叫你讲看无，看有啊，结果看无，对不？打狼灰去啊，对吧？其实、哦、我跟你讲，给你们一个解码了。这是不是一罐水？这样也是一罐水，这样也是一罐水，对不对？干不一定爱那款，不一定嘛，是不是？水可以这样看吗？还是一罐水嘛？啊，你看我这个人是不是这样看？这样也是我，这样也是我，干不一定爱那款。所以当你时间固定的时候，观察点改变就产生。这是毕加索画的耶。这幅画是毕加索画，这是 他的室友叫 Brock 画的，他叫做立体画派，时间是在100多年前。你阿公阿妈做一种维多，你怎么看不嘞？你们美术教育发生什么事情？那叫立体画派，就是时间点固定，观察点改变，把它放在一起就变成这种。那个女生看的角度，对家看，对家看，对家看，那个坑做钉都变成那里了。啊，这是极端的立体画派。哎呀，阿公，现在你们就已经从印象派走进立体画派了。立体派了嘛，对不对？那只是现代主义，还是100多年前的事情。但是我被跟你讲这里只是讲什么呢？不管你什么派都好了，从头到尾要怎么样？有一个字叫做一致性 （consistency）。啊 ，consistency 这个字啊，一致。我今天穿来这边演讲，我穿西装打领带，右边穿皮鞋，左边穿高跟鞋，你觉得怎么样？脑袋坏掉，对不对？你不一致嘛，对不对？这 consistency 这个是什么？指一个系统里面不蕴含矛盾，法庭双方在证明端方论述矛盾。consistency 这概念很重要。上面这个叫做 Hozoku 法则，所有的法则都要有一致性。什么是法则？比如说宇宙中有一个法则，有万有引力，对不对？在地球上有一样的法则，什么法则？就是放到地球每个地方都一样的法力，叫做地吸引力，对不对？所以你在地球上面要住、要盖房子，你要写法令规则、建筑法规，你就要顾虑有地吸引力，你不可以乱写嘛。你一定盖多高，要用多少材料，
结构系数要算嘛，所以你写的法律，你只要住在这个系统里面，你就要配合这个大自然的法则，对不对？你人类要传宗接代，所以你写的民法里面都要考虑人要传宗接代，你要保护家庭制度，你要保护婚姻制度，你要有少年育儿保育法，对不对？你要保护这个嘛，没错吧？你要保护结婚制度嘛，你不能随便乱来嘛。现在知道吗？因为人有这些大自然的法则，那我问你，当人去挑战法则是谁倒霉？当你去挑战这大自然法则是人倒霉嘛？大自然不会倒霉，人倒霉嘛。所以你要去尊重大自然法则，配合它。大自然法则其中一个叫做 consistency， 就是一致性嘛。我们这次在法院里面，在美国告美国就是这个，我们是这样告赢的。法庭双方就证明对方所说的跟他的证据是不一致的时候，我就赢了嘛，对不对？法院的攻防双方都在攻这个东西，所以我们攻美国什么？美国你承不承认旧金山合约？承认了。你承不承认这是在旧金山合约你是台湾这块土地的主要占领全国？承认了。你如果是主要占领全国的话，你尊不尊重战争法？尊重啊。啊，我们台湾是不是你占领的地方？是啊。啊，为什么你叫我去买武器？为什么你叫我去当兵？是不是？为什么来浇水？你都违反战争法，你为什么改我的语言？美国公话博啊，中华民国做的啊。啊，他是不是你代理人？是啊。他就矛盾了，对不对？是不是矛盾？他矛盾马上就要处理，所以我们告完都还没有那个结果，都还没有很明显出来的时候，他马上就要收拾后果了，帮我们成立台湾民政府。哦，帮我们成立台湾民政府，他说哦，对，我要按照战争法来处理台湾问题。我先不讲你中间有什么说法，说啊，抱歉啊，我们不是故意的啊，造成台湾人的伤害，黑龙掐几批。我只问一个很简单的问题：台湾这块土地是不是你的占领地？既然是被占领地，就要按照战争法来处理台湾人的问题。你不可以发我护照啊，你不可以随便改我的国籍，把我的身份证、把我的身份剥夺，大日本帝国的身份剥夺掉啊，对不对？没错吧？所以那个狗都赢了嘛，对不对？所以他就一步一步要走到这一步。我们现在官网上那个影片一定要去看，好不好？在我们官网上一个影片，那那关系叫 integrity。美国是三权分立的国家，法院判的，行政、立法单位都要配合，还知道吗？所以才会帮我们成立啊，我们才可能再接下去，在法院去年的2月28号又再告一次啊。你如果是假的 case， 不成立的议题，不可能告的啦。你如果真的告输了，你老早就被人家懂起来，不可能够上诉到最高法院，懂吗？你如果是假的，台湾民政府是假的话，他也不可能要做宣传片的时候要跟美国司法部要申请那个 permission， 也不会通过嘛。他也不会用你正式的 title 叫台湾 civil government 来称呼你嘛，不会称谓，不会给你嘛，是不是？所以这很多东西都在这个系统里面在发生的。好，今天时间有限，来。所有法律的基础叫做 law of nature， nature law， 自然法则上面我们建构所谓 law of war， law of nation 就是万国公法， international law， 在这个基础上建构这个，在这个基础上再建构 constitution 之后才是民法。法律是有一层一层的，来着，来了。今天主要是战争时期嘛，我得时间不够，我得讲较紧的。史观很重要，观点会影响立场，立场会左右选择，选择之后产生行为，行为会决定命运。再讲一次，史观很重要，观点会影响立场，立场会左右你的选择，选择之后会产生行为，行为会决定台湾人的命运啊。好，我跟你讲观点，男生有男生观点，女生有女生观点，北美印第安人印第安人观点，北美有白人的观点，请问谁的观点比较重要？谁的观点？强者的观点嘛，对不对？所以现在历史是美国白人在写的嘛，对不对？没错吧？你我有人在写历史吗？没有吧？你顶多写个人日记嘛，要不然写公司严格史嘛，国家历史会轮到你写吗？不是嘛？是统治者在写的嘛。啊，男生女生，就谁的观点重要？刚结婚哈，男生那女太太想表现一下，就在厨房煮菜，先生坐在那边，他炒几个菜放在桌子上，他说你先吃。先坐在那什么先吃，等你菜全部煮完，大家坐下一起开动。太太说不用了，你先吃，很好吃，趁热吃。先生说不对了，我们家从小到大都是的旧定位开动一起来的啊。
这样就可以吵架。翁太太说：“我家做生意的啦，猪踩着谁先上谁先吃，有时候不行的，这样就开始吵起来。”因为每一个人都把他从小到大的生活习惯当作观点带到婚姻里面，两个不同观点碰到一起会发生什么事情？不同的观点哦，碰到一起要怎么办？协调嘛，啊，协调不好怎么样？吵架嘛，啊，吵架不行怎么样？再来呢，打架后，然后打架之后要做什么？去告啊，告完呢，然后又不成呢，那就扯啊嘛，对吧？是不是？我跟你讲，人跟人观点不一样，顶多是扯。国家跟国家之间观点不一样，不是扯哦，是台狼啊，战争啊，西狼啊，西一大堆几百万难民就跑到欧洲去了，对不对？我现在讲国家跟国家的观点不同，会产生这么严重的后果，对不对？不是只是人跟人扯啊，拜拜盖利后啊，那不是这样子耶。观点重不重要？当然重要啊，史观很重要，观点影响立场，立场左右选择，选择之后产生行为，行为决定台湾人的命运呢。所以你现在统治者来，你把你头一个把台湾人盖上。你的史观嘛，想说你是中国人的后代嘛，爱就较好通敌嘛。你一旦变中国人，我按那个观，甲你糟蹋拢会使嘛，因为你中国人啊。但是你若讲我是日本人，你凭啥物做这個？按照战争法解决，没有今天这么啰里啰嗦的代志啦，对不对？你的观点被人家改了嘛。来，台湾人在1945年接受 ROC 身份证是出于无奈 ，helpless。为什么我们一开始就被他吓坏了？第一个，我们战败。第二个，水在伊后背吞他，啊，过来给你抬，台湾人惊嘛惊死啊！爱过来宣布讲台湾人即马开始拢中国人，你都乖乖去做啊！有人讲台湾人一直没有 guts 啊，不敢站起来跟他呛啊，是没有错啊。可是你真的被杀那么严重的时候，你会不会害怕？会啦！啊，就接下去，你的害怕造成60几年、70年给我们做人奴隶嘛，当中国人嘛，替他当兵嘛，缴税嘛，买武器嘛，做奴隶嘛，对不对？过来，台湾人在2016选出 ROC 总统是出于无知 （ignorant）。台湾民进党老早在2008就控告，2014控告，一直讲到现在。台湾人老早怎样集体干代志？为什么还去选总统？为什么你还认为你是中国人去选中华民国的总统？你在搞什么？台湾人在想什么？去用圣旗啊，规官弄用圣旗啊。因为中华民国用绵密的财经结构、金融系统，跟台湾人控制掉。我不觉得台湾人有遐戆，听无啦，听有，但是做一个决定，继续玩下去。想讲对这唔对的系统，要生出什么结果？什么中华民国在台湾呐、啊？中华民国是主权独立国家，弄咩来一头嘛？没有办法，你进了联合国进得去吗？不会啊，人家把你征效诶，你啊嘛，啊你配合这群支那人的后代跟那流亡的兵，在这边设一个中华民国在玩，台湾人真正头壳歹去。来，过来。哦，金马黑系统最喜欢讲一件事情：台湾是一个民主的国家，笑死人了啦！为什么民主？实行民主的大前提是必须要同一国的人。你占领者跟被占领者怎么变成一起投票啊？就好像你台湾人跟中国人合作会投票，赶快嘛，是不是？那时中国说那要投票可以啊。我们也要投票啊，10亿人来跟你一起投票啊！台湾人那时候不知道决定权啊，是不是？啊，这个也干掉丢啊？为什么？你拿中华民国护照，你就是中国人啊，中国人所有中国人来投票，干掉。但是你一开始说我的日本人，他怎么样？没办法搞你啦！你根本不用先天性的就矮一截，都是因为你去 buy that story， 你真的相信他跟你讲的那一套，所以你害怕嘛？你害怕出于无知，台湾人害怕出于无知。真理是会让台湾得到自由，经历就是你到底是谁，搞清楚他没办法对你奈何，因为有国际法你在那边控制的啊，有国际法、啊，你去认你是中国人，你当然去当兵啊，被他当奴隶啊，你被他算是他的事情，你反正都中国人啊。但是你讲我日本人，你就要按照国际法，我日本人跟中国人是不同国籍的人呢。你占领我，你要按照战争法来处理这块土地上的事情。我们现在就是告到这个地步啊，所以美国那时候叫我们拿什么 ID 嘛，你没办法证明你是台湾人，大日本帝国成立你没办法证明，可以，现在可以了，办台湾民政府的身份证嘛，你要把日籍、时代、户籍里面登记你阿公阿嬷、你的祖先、你的家属的那个证明拿出来嘛，证明我是大日本帝国的国民呢、啊，我就是我国籍的人呢、啊。就算你中华民国被改，也没材料改了。我们这次去告诉讼，法律到最后说什么？
哦，原来那个陈仪的那一纸公文行政命令说台湾人从此又变中国人，这个命令是从南京政府发的啊。你南京政府不是好笑，我从中国发一个命令然后规定美国人国籍没有吗？是不是很好笑？或者规定日本人国籍没有吗？很好笑。你不可以从另外国家去把别的国家的国籍改掉啊。美国法院说啊，你台湾人也行不行？也不成立啊，他下命令叫台湾这边执行也不会成立啊。所以表示什么？台湾人现在还是大日本帝国的国民嘛？你的国籍并没有人可以把你剥夺掉，台湾人自己把他放下来了。你自己去认中国人了，你反而相信一个假的东西，反而真的东西不相信。真的东西就是说，你现在为止还是大日本帝国的臣民了，国籍没有办法被人家剥夺的嘛，除非得到你个人的同意啊。你有同意吗？你有同意被中国人剥夺吗？没有啊。我连选择机会都没有，所以这一次我们的影片就讲 self determination 嘛，当然要自己来站出来，要决定说你一定被做到一国的人啦，你被做中国人去啦，我不来跟你懂啊，对不？你真的要当中国人就去啊，但是台湾不是你中国的啊，这本来就是被占领地啊，所以台湾人就烦恼讲，哇、哦，被公投啊，公投人台湾要做中国人，要安怎？你别惊啦，这土地如果按照国际法、战争法，就是大日本帝国的土地嘛。啊，这上面的人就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嘛，啊，中国人一定能在等你嘛，就这么简单嘛。你别躲在申请别的身份证嘛，我刚刚 green card 是不是？因为多加沃布格雷安诺啊，我们也是基于人道会处理很多事情啊。可是我现在讲的 identity 到底是谁，你要卡出来做个决定，当然不要在那边给笑笑，我中华民国去干代志，他是存在没有错啦，所以我们在法院告他还是有一个中华民国，只是不在台湾呐、啊。在美国眼中，你台湾不是中华民国了，你知道不？中华民国领土在金门马祖了，不是台湾了，有意思吧？法院去告中华民国也是叫得出来了，可是从美国跑过去的，不是从台湾跑过去的，很好笑哦。台湾叫做台湾治理当局，是美国占领地下设的台湾治理当局，它是一个管理机构，行政管理机构。来，过来，啊，时间不多，我直接要讲到日本时代了。哦，这时间真宝贵。哎，所以占领者跟被占领者不可以混在一起选总统。所以美国国务院他在讲台湾有民主什么值得骄傲，对岸大日本帝国是笑话一则。但是觉得真的好是没有错，中国人干嘛讲好啊？这套系统希望以后都用到中国去啊，整个选举制度透过民进党的努力送到中国去啊。可是离民进党就是你是就是中国人啊，你不是我们台湾人啊，不是大日本帝国的人啊。我跟你不同款，同家内，这样知道吗？所以台湾人免烦恼，九二共识随在去看，迄跟咱日本人无关的，迄是恁中国人的代志，迄是你迄阵台湾人想讲家己是中国人的代志，你免烦恼。现在知道吗？爱烦恼的是你有没有办法证明你是本土台湾人？大日本帝国臣民就是我们的 ID card。哦，台湾民进发的身份证啊，那才证明你是谁啊，才会受到战争法的保护、啊、所以我们的 ID card 后面写的什么 ？Under the jurisdiction of United States military government， 哎，不是随便可以发的，好不好？你有人用你的名义到银行去借钱，你会被告他告到死，绝对会的嘛！哎，不是我呢，你想要赔什么冤枉命啊？没有人敢随便用美国军事政府的东西在外面招摇撞骗，公开干单都写那了，还用美国军事政府的名义发身份证。还打算发旅行护照，还用这个名义去？哎、欸，修后大吧，没有这回事啊！美国都点点不出现啊，更好笑啊！台湾人不要去修啊，好人来塞人解释去说啊，你个 gay 得怼你讲话没 ？gay 该让加入到 G7 国家去那边，我们的文章那边发表，怎么可能？哦，台湾人我真正足歹教，真正有中国人教到难民教到拢戆去的。所以今天是帮助台湾人从支那系统里面走出来啊。来，时间不够。其实啊，我直接讲日本了，现在没有时间了，那是种族灭绝的事情，下次再讲。来，你们看那地图有没有？来，大日本帝国，我们在讲那五十年，那五十年后日本统治，我干嘛时间太久？太短了，以至于阿北真正台湾人去用盖给来以帝国的思想在活着之前，那个大清的余孽跟闹啊，搁在咱家卡在闹来的哈。
来，明治28年189年第一代总督华山之际，军政转民政，领台山后租税减免预告，地方官制委任立法制度确立，台湾总督府评议会设上职，司法制度确立，地方法院、复审法院、高等法院、警察制度、理分制度，医院设置阿片制度，教育制度有变电信实施，定期航路开始，度量额改正，财政金融制度旧税制改正，大阪中立银行进出。你去统治一个新的地方，一定要花很多钱，很多人力物力都要自己造的建设。最近不然，一种开就这几就这人力，那种一流一时之选哦。最左边这就是华山之际，第二个是桂太郎，第三个乃木新典，第二个儿元太郎，金价走一下后等新品。你看一个帝国做代志就是安尼，你要关一个新的所在，你要怎么在短时间把一个落后大清帝国的殖民地给盖做一个帝国？钱，你可以上网用日文去 search。所有拨来台湾的钱一定要通过大日本帝国议会预算，所以都有记录。来，再来，1906年第五代总督佐久间佐马太，第六代、第七代、第八代特别要讲田健治郎，因为什么要讲他？因为那年皇太子殿下有来台湾，啊，这个就是田健治郎。可是有一点小故事在里面发生，有人写信给他来台湾人，我等于讲迄个。大清余虐下配说啊，叫台湾就乱卖来，因为大日本天皇来这啊不得了，这是不是小事，王储来这边不是小事，所以我们的总督就写了一封信给他。在讲这个信之前，我问你一件事情：如果女生哦给出去了，贵你回娘家啊，娘家会问你啊姐姐贵五后不？啊，那女生讲就好哎。但是把赛开始捞出来，啊，你觉得是真的是假的？有问题吗？好诡异哦，怎么会哭呢？对不对？啊，老不得欢乐啊！哎，不要去讲，你如果日子过得好的话，啊，就笑眯眯对吧？啊，就好就欢喜啊，每天快乐，啊，哪样哪样好嘞？所以，当你在问台湾人日本时代过有好不？啊，台湾欧陆呢？啊，少数有些人反抗没有错，但是大部分是欧陆的，讲哎，日本时代搞就是赞。那边惊淘汰啊，下面有诶无，都有特殊诶照顺序啊，那是帝国嘛。但是有一丁人都唔是安尼，所以一丁人下辈，我来讲哦，大清帝国较早来得看台湾人安尼看，三年一小反，五年一大乱，男无情，女无义，对不对？啊，那时候骂台湾人骂个乱七八糟，不要去讲，你不要惯嘛，不要惯男台湾人在该换嘛。你公开拍天，你丈夫对我好，干嘛每天跟你吵架？你真的对我好，跟你互动良好嘛，一起建设家庭嘛，都、就是你不会，所以咱台湾人再给换嘛。你大清帝国搞欺负，你搞做殖民地，你搞领地又不愿意负责任，后康你都被矮，派康拢老台湾，对不？对，起码中国人在台湾做的嘛。六清五清什么垃圾拢囤在台湾，台湾那是你带出来，你世世代代被带家，你敢会砍？敢光光要甲粪扫等在遮啊？袂嘛，因为你世世代代居住嘛，你只有流亡难民来台湾都被造一关人，再安尼甲台湾做做粪扫嘛，你做不下去的，你不会把垃圾倒在自己家里的，不会造他自己人，迄就是伊甲咱无共款，伊是目，伊是中国人支那人呐、啊，要甲你糟蹋的啦，啊台湾人唔知啊，要甲伊口做伙，利益完全不相同的人，怎么可能一起选总统？你甲我讲，来，我继续啦，就去。他就那总督就写台湾思想恶化，是因为在东京读册一定学生啦，台湾无几个，伊是社会主义，但是还未够危险，足危险的，果然危险。啊，这样过去日本时代台湾人很漂亮吧？你们会看吗？男生帅，女生漂亮啊，人家穿的衣服都比你们穿的还骚包哎。你看他做的项链，这1920几年的台湾人大日本帝国的时候他是留欧洲美国的，这个是。杜聪明，高雄医院创办人，杜聪明，这台湾人每一个都帅吧，好看吧，一表人才，留欧美的，我把同学录抓给你看，严水龙、严春安、吴奇源、柯维忠，你看，他美术、化学、经济、神学、政治、医学，拢有呢。日本人那时候就是这样，他那时候台湾人出去留学是这样的，1943年台湾小学共1099所小学生。93万2525人，普及率77%，全亚洲只低于日本。日本时代留学将近20万人呢，
这是统计数字，不是没办法骗的。大清你做了什么事？我来讲，大清对台湾做只有几样事情：起城、起庙、抽税、贪污啦。起城、起庙、抽税、贪污，就大清在台湾做的事情，因为他是化外之民嘛。伊主要是要给他摕资源，不是要给你建设的啦。你知影无？你要有建设，咱看会到嘛，看得到嘛。来，让你们看看照片。我们现在时间不够，这是以前大清的时候。好，起城起庙，我来讲起城起庙。这种马偕1885年来到台湾的时候要传教，那时候住的皇后旅馆。你看马偕，迄阵台湾乡太落后了。我讲台湾人平均寿命35岁，所以马偕来弄点搬吹气耶。好，来那个，你帮我直接放那个照片，我待会哎，我还是先给你们看这些。以后来就到末期，日本的末期，对吧？台湾已经变成那样。哦，那阵台湾新闻，对吧？我们日本军哦，台湾呢？你看，台湾的那个大学先修班的学生手牵着大一的学生手牵手，在衡阳路上面走。因为我们是同一种人，港籍宽朗，造一根同心的感觉了。你如果中国人南美来的，你永远都觉得怪怪的，你没有那种一起的感觉。台湾人很久没有在一起的感觉，都讲咱台湾人讲不出来啦。咱来电拢有些奇奇怪怪的人唱的，咱来电都讲的有诶无诶，对不对？怎么内地是在中国？笑死人了！我的内地是在日本啊，怎么会在中国？我们讨乞丐拿台湾民政府的身份证的人，证明咱都是大日本帝国的臣民，造一关同心的感觉了，才会在一起了。啊，是不是？你是同一国的人嘛，刚去过的嘛，这不会做糟蹋李伯清的所在的事情嘛，对不对？他这样你看，那种快乐感觉，台湾人能够感受到吗？那种没有背叛的感觉，你现在每天看新闻都是背叛的人在做的事情呢。背叛台湾这块土地，也走了台基呢。每一件东西嘛，从贪污到诈骗到收水油，上面有诶无诶，你若真正爱这些土地，人袂做这款代志啦，是不是？都是中国人伫内底在变安尼啦，即阵中国人无走袂使啦，啊，台湾人无起来嘛袂使啦。你不能靠中国人的这些收水油这样过下一辈子诶。较早就，对吧？你不能真正伫建设台湾呢。那时候台湾人是这样，你看好像常春藤的像那种 Cambridge 还是 Oxford 的那种划船队，你看中国人会给你升到这个级数吗？不会啦。你看苏摩啦，剑道啦，可是台湾人生十八年怎会放在鲤鱼旗呢？你看女生是这样训练的，你看茶道、北女的裁缝课，你看学武术，那个，他在台湾呢。突然之间，你从清朝那落后的被殖民的时候，并这几个帝国的架构就出来，对吧？来，准备要放照片了，我来给你们看一些。我这些照片从这边收集起来，我需要给他们 credit， 然后我从网络上收集的。来，开始放照片给我，抓出来给我 ，please。可不可以尽快？OK， 来放大，来，我再 review 一些，这些胆罪哈。啊，这些，这是什么？一准呢？大清帝国一准，一叠奏响。这个年纪很大的阿嬷对吧？我来讲，槟榔西施，一叠北冰冷的阿嬷啦，你吓掉了哈。我跟你讲，台湾的槟榔西施都应该改成这种的，这样槟榔人口就会下降，因为大家不敢买了。你干嘛穿辣妹啊？都找漂亮女生卖槟榔，大家都会一直吃槟榔嘛，因为美女的关系给她搞关嘛。啊，你如果都叫阿嬷来就解决了嘛，不然干杯啊哈，今天就结束了啊。西厢重道、牡丹社事件，你们要查这个以后自己上网去查哈。北蛮专恭亲王来台湾的时候，从奥迪进来，大日本帝国得到台湾之后，那军队先进来，然后这个是什么？那时候就里藩政策。那很多的高沙族的勇士变成顺藩之后，你看第二表前面日本军官每个人都提德国德国顶管都道歉，你有看没？德国道歉啊，那顶管都是人头，一颗一颗都是人头，
一个是出草，出草，出草就是把人头砍下来。你看，这个是嘉年华会，我们高沙族在那边办活动，小朋友在那边很高兴、很热闹。日本军官常在里面看，你看他手上拿什么？一颗人头哎，惊死人哈！这高沙族的女生很漂亮哈、哦，那时候的啊，那时候慢慢礼藩制度就是萨德哥巴莱他演的背景了。啊，你顺番的话就教你最新式的武器。啊，这些高沙族的头目，日本军官，你看每个人两只脚中间都放一颗什么东西？那全部是人头哎。那时候平埔族的6000多颗，日本人几加巴列，惊啊惊死。所以要给他们教育，日本军官连洗澡都很害怕，都要有人卫兵在旁边站。这个就是那时候高沙日本开始推行学校政策，高沙族不高兴就冲到学校里面把他们都小孩子老师都杀。那这是生还者，这个日本老师就把这些小孩子藏在粪坑里面救出来。从此以后高沙族接受教育，来是不是整个就从落后的部落形式就变成受到教育。日本第八联队进来，你看开始用彩色蜡笔在画画，人生变得多变彩色了呢。哦，第八联队进来，他就想，后来短时间就把台湾建设成这样。第三勾入的女生，第三女高就是现在中山女中，我妈妈这个学校毕业的。第三勾入，女孩子也是不是很有气质？每个都漂亮，你们都会看人嘛？啊，老师引导的学生都很可爱呢。哎，里面没有什么东西了、啊。这个咱今嘛台湾人拢不敢管，咱台湾人吼。拍摄吼，讲一个拍点啊，那闽清拢败去啊，因为被中国人夹难民教出来的后代闽清，又被难民压在下面的台湾人，还更加可怜。帝国的人都安尼啦，我讲，那闽都，我带你讲，你看这铁道旅馆，真的，我跟你讲，一个城市如果漂亮的话，你穿漂亮的衣服是很正常的事，听得懂吗？我再讲一次，如果一个都市一个社会是美丽的话。你会很想穿漂亮的衣服跟他配合，比如说你到东京去看人家穿的衣服，到法国巴黎去看人家穿衣服，就是很漂亮嘛，因为你配合那个环境嘛。啊，你在台湾穿漂亮衣服是很奇怪的事情，就不搭嘛，因为都乱七八糟嘛，还是什么杂乱无章啊，有好有坏都染这会，你必须要整个社会都是一致的。那、啊、这是个高，这是我们的哪里？知道这里是哪里吗？那是中国人给你好的，那不是他们去的，台湾人去的。台北市民每个人交1块钱去的台北公会堂、哦、台北市民哦，一个人在日本时代去哦，你看有到，你会不会看餐厅啊？在那个时代的餐厅就做这样子啦，整整齐齐。你看每个师傅都戴那白帽啊，日本时代1930年的，那中国还没这样，那台湾已经这样啦，撞球桌有冷气哦，西餐厅。1930几年的台湾是安内内 ，advance 沙刷楼，漂亮的两边路树，快车道旁边慢车道，对呀。我们的棒球历史是追溯到日本时代啦，不是什么红叶队拿棍子打石头，那明是胡说八道。日本时代都是安内，这是什么？华山国小对上南门国小棒球比赛，每一个小学有队伍的呢，每个人都有棒球帽、球装、手套。棒球棍、球，有队旗，有教练，有领队，到处打，才有可能有那个棒球水准，打到日本的 Canon， 打到 Final， 加农才会打到 Final， 不是那种突然之间可以跑出来的。那是台湾有很久的棒球历史，日本时代都开始了。我手边有几百张台湾各个地方的棒球照片，待会来看看高雄了。你看，以前就有台北市公车了啦，打雷龙也要排队啦。别去抢啦，中国难民来就会乱啦，超山温泉，你看建中的学生，以前建中的啦，建中的啦，一直冒台湾人贵的地来对日本人啊，你看就是这都一样。欧洲吗？不是，管前路火车站走到底就是台北博物馆，日本人去的，没有人会在殖民地盖博物馆的，只有他自己的土地才有帝国大学，才有博物馆，这样知道吗？你看，这不是最近的照片，是日本时代的照片哦。北投那边的火车车站，你看，你看那穿的衣服，对呀，
给人和顶管这什么桥？这什么桥？知道吗？明治桥，中山北路叫表参道，走明治桥上面是神社，台北神社啊，那几本时代的啊，因为中国人来都给你拆解圆山饭店，把神社给你拆掉，可恶啊！违反战争法，破坏我们的文化。刚在台湾博览会，准备要放影片哦，我就尽快把这照片给大家看完。这国标舞比赛，国标舞啊！啊，这我就找到乡下，新竹乡下，那时候有出产石油哦。你看日本老师，小朋友，连乡下地方都这样子。新竹车站，台中，啊，我们的海军下来的时候，日本海军哦，天皇陛下来台湾的时候，文武百官，你看。台中金州，你看那时候的人跟我咖啡人啊穿的有的没有啦，大日本帝国之代呢，你看可爱吗？可爱齁、哦、丰原家政，彰化水源地自来水，每家有自来水就是要有水源地，水再配到每一家去、哦、中国人都不知道听过台南女中整整齐齐干干净净的，你看白色的袜子，白色的鞋子。台南呢、啊、台南师范，每个地方神社给你们看，以前大日本帝国是全台湾建设，没有偏远地区啦，在大日本帝国建设，台湾全部同时一起建设 OK， 几年之内他靠，你看高雄软式棒球，来准备放影片了，圆游会屏东，你看，准备要放影片了。我看几本时代的照片，太多，我这手边几百张，上千张，上千张。我はこうした情勢を打ち破るために、北に強固なる国防の一線を隠し、さらに南に産業と経済の生活線を開いていかねばなりません。こうした熱と光に恵まれた台湾。それは我が日本の富の泉であります。日本領土の中でただ一つの熱帯及び亜熱帯地であ台湾が我が領有に189年4月17日馬關条約签订以后台湾归属我国。下関条約が締結明治28年6月17日台湾总督40年所拍的影片。我が領土になってから同年6月14日樺山海軍大将は你看从落后的大清統治今は变成台北城に入り同17日時の近衛師団長にておわした北白川宮義久親王殿下のご大臨を仰ぎここに総督政治の施政式を挙げ未来の教育戦争を今日の絢爛たる文化台湾を生んだのであります。海嶺前の台湾は新台湾被清朝政府当作化外荒地，台湾的居民是化外之民，改立之后日本政府致力同化训育，帝国臣民成效卓著。改立不到几年时间，平定土匪的叛乱，进行产业的指导奖励，铁路港湾交通建设改修，通信卫生准备，治水灌溉理番教育普及，地方制度或者军事方面都非常完备。台湾今晚沐浴心了，脱胎换骨。皇室一视同仁的恩泽，官民一致努力的血汗结晶哈、欸。你们要会看这个哦，有夜景的地方表示什么 ？Infrastructure 就基础建设做得很好。电爽都看那些啊，点会再更啊，对吧？好，跳一下，我们现在沿着淡水河。OK， 好，好，这边慢一下，来，他把过去的城留下来，啊、哦，只保留东门，啊，这就是三线路，都市计划那时候做了，哦，台湾总督府。台北市の中心である岩井。台北市的中心就是城内哈，台北州厅。酒厅，但台湾会做哪个酒？那种低书啊，知识，就台北州知识，要不要酒的低书？我们要恢复大日本帝国时代的行政组织。台湾军司令部。
迄阵台湾的军队叫台湾军，咱台湾人就是台湾军。啊，这边是，然后这边是台电，啊、哦，总督府官邸。先不用换，让这边结束。好，这边是刚才讲那个博物馆哈、哦，总督府往北。来，这边再跳一下，没关系。哦，这边是衡阳路那边，哦。你看，人车分道，然后这边稍微跳一点点，一点点。来，再跳一点点，看火车铁道旅馆，台北车站，台北 AKI， 还有那个人力车，有交通，有计程车，有、这边先不要跳，哦，来，先走一下。また台湾には騒音を立てて走る。あの不愉快な電車はありませんので、自然に静かな快適な街となっております。好，现在就走到那个中正北路那个林志桥啊，你看很漂亮。下面是基隆河。台湾神社は台北の北端にそびえている。剑桥半山腰，这台北公会堂啊。一阵的气安尼真水，你看博物馆非常注重我们平常日常的休闲哈、哦。放送局电台每天播放日语、台语、植物园。来北投的那个货品展示中心上面展示馆啊、哦，那个植物园上面陈列馆啊。哦天宫神社，来这边跳一下。那中国的地方我就跳过，再跳一下。我们直接讲那个茶叶部分。好、哦，一直没有拔卡的地方，我们没有见过哈、哦。那时候绑脚，来跳，这边跳一下，跳。好，直接到北投，北投温泉还有那个高尔夫球场。好、哦，淡水高尔夫球场。那时候就打高尔夫球场。即使在内地，我们的内地就是日本哈。哦，连日本都比不上的那种非常优秀的场地。好，新竹。这边也稍微快一下。我们看新竹的茶叶，因为时间不够。你看它的茶叶制造过程，前面当然是手工慢修，但是再来你看看，再来怎么弄？机械化。日本时代就是这样哈，机械化。这边。你看生产线呢，每个都干干净，女生都把头发绑起来，干干净净的，挑茶叶、分类、装罐、出口、输送带。那阿公阿妈一阵都是安尼做代志，整整齐齐哦。日东红茶现在还有哦。哦，台中，台中特别介绍，因为它很漂亮，在日本是新兴的城市。日本人来了，在无为。产米的台中也是香蕉之都。台湾成为日本领土之后，新兴都市，你看很漂亮，有没有？那个灯，那是叫日本人的规格去做的。绿川、柳川的清流。幽静而美丽，有台湾的京都之称。彰化银行这边跳一下。台中公园那时候就这样子哈、哦。日本时代的欧维了。好，这边跳，直接到那个三五的。你看，台湾电力公司准备24万千瓦，那时候就高压电线南北在配的，有没有看到？这是到基础建设。啊，台南这边跳过，台南跳过。啊，这嘉义稍微看一下，你看，再跳一点点。嘉义市还没有看过哈，另外嘉义七，看早就是下面，台南州管辖范围，仅次于台南市嘉义哦，来再跳一下，这边茶叶，我们看那个 sugar 糖叶，我们直接看糖叶，来，糖叶是日本在台湾做，糖叶是一个关键产业，它可以做罐头、炼乳、
还提炼酒精，哦，帝国制糖株式会社挥掐都直接遇到港口。来，稍微走一点点，再走一下。看他耕作的那个。好，这边停一下，你看。日本时代就是这样，机械化的。今日では文化の程度も進み、砂糖を原料とする生花、練乳、缶詰、その他の工業が発達し、消費高も戦前の2倍以上に増加して、ここ10年間に平均70万。直接跳到那个酒精的部分。实验室直接跳到那个糖液实验室。燃料分けても無臭に多いものを我が国の保険をなさん。做实验的，在研发，日本的研发继续在做。太多了啦，你们以后去看我们早期的影片，我够够详细。啊，今麦时间那个，再来农业，江南大郡李不囊八田雨衣称贺哦，台南多大的地方哈，哦？来看看看，东洋第一的水利事业，台南州120,000余甲的水源扣加，之后才有三旗稻作啦，种植20里，支线281里。很重要，大郡竣工以来，征收农产，台湾的农产，对，好，再跳一下，来去搭高，坐回家，啊，去港口，看那时候的高雄港怎么样？日本已经做起来，你看，日本时代就是这样子啊，就这个水准。啊，这边再跳一下，我们直接看那个做那个麻子林。哦，在沿着那个高雄港旁边，别逮完哦，高雄。哦，内地到基隆，波贝出港三昼夜就可以到台湾。福岡九州的地方。船は10,000トン級の優秀船6隻が配せられていて。内大定期航路は内台定期航路台湾との航路とも思われない豪華版であります。台湾は南方開発の国策指名追考機関として新たに創立せられた台湾拓殖会社をして移民招致その他未開地の開拓綿花の栽培拓殖金融事業等種々画策されております。台湾にはまだまだ開拓の余地が残されておりますが、台湾拓殖の使命は一人、台湾島内のみならず、好，那时候有海底电缆直接通到台湾哈。個人事業の助成を出し、無線電話送信所。中枢機関としての使命を持っております。内大無線電話、内大航空は。東京、大阪、福岡と台北の間をわずか1日の連絡に短縮されております。内地と台湾は常に接し、産業と経済、南進国策のため我々は挙国一致で追考しなければなりません。来、再来、我们高砂族哈。香港においては大学生、有专科学校毕业生、当警察、当老师もいるありさまであります。また巡査や教員になっている者もおります。心なき者が蛮人と呼ぶと、彼らの中には色をなして我らも日本人だ、蛮人と呼ぶのをやめてくださいと訂正を申し込む気がくぶりであります。さて我らはさらに目を南に向けなければなりません。好，我今天上课上到这边，谢谢，请您继续坚持下去哈。OK， 拜拜。